今天出席公听会的我们各位学者、专家、先进，以及我们在场的修宪委员会的委员，大家午安。那首先代表修宪委员会非常感谢我们各位学者、专家、先进受邀来出席我们第九场修宪的公听会，宪改路上人权不能缺席。那我想我们国家从1991年来经过七次修宪，这一次是第八次的这个正在进行修宪的这个讨论。但是我们如果回顾，我们可以看到说过去七次修宪除了基本国策的增补外，事实上对于宪法人权条款的修改几乎是没有，那几乎都是欠缺的。那么所以过去我们当社会人权观念逐步的在进步的过程当中，我国对于人权保障的这个法律基础是依赖大法官的这个解释，虽然有一些良性的进展，但是受限于宪法人权清单迟未能与时俱进，那我们很多新兴人权仅能够依靠查阅司法院解释片段拼凑而得，那这是一种法治落后的现象，会让我国在人权保障上有所缺漏，也有碍于国民人权意识的形成。所以这一次的修宪，我们特别把第九场公听会我们聚焦在这个人权相关的议题，那因为我们立法院也主动认为说宪改路上人权不能缺席，那非常感谢大家今天的与会。那我们来看这一次的修宪的提案，截至目前为止有28案，那当然可能还会陆续还有委员会提出修宪案。那28案当中呢，目前是有4个案跟人权有关了，那包括尤美女委员所提的基本权第三人效力，以及基本权的解释要参考国际人权法提案，还有本席我这边提出了3个案，包括扩充新世代人权清单、原住民权利保障路线以及国际人权公约的路线，我们期待说抛砖引玉，能够有更多相关人权的修宪案提出来，因为宪法除了规范政府的体制，很重要的是要来保障人民的这个权利。那我们如果来看像美国这个国家立国200年之内他们总共有27个修宪案，那我来统计那里面16个修宪案就是跟人权、公民权保障相关的。所以其实其他民主先进国家都非常重视在修宪里面，政府这个国家跟政党不能遗忘人民的基本权利。所以我们非常期待这个有更多的委员在接下来的时间能够提出跟人权相关的修宪案，我们共同来打造这个人权保障的蓝图。那么我们的宪法里面虽然对第一代人权有所琢磨，但是对于第二代乃至第三代等新兴人权相对是这个不足的。那所以我看在这些提案里面除了国际公约接轨以外，那么我的版本也将人权以正面清单的方式来路线扩充。那当然怎么修那这些人权清单够不够是不是有所遗漏跟国际公约要不要接轨那原住民权利的保障是不是应该一并讨论等等，我想这些很多诸多面向的议题就有赖我们今天的这个各位学者专家来为我们提供建言。好，那我首先就向大家来介绍今天出席的我们各位学者专家代表首先介绍文化大学中山与中国大陆研究所李炳南教授欢迎你另外还会陆续到场的政治大学欧洲语文学系张台林教授他待会会到文化大学政治学研究所林中山副教授欢迎您。东海大学政治学系研究所邱诗怡教授他等一下会到那么巴黎第一大学博士候选人李隼成博士候选人也是等一下到台北律师公会我们的刑事法委员会主任委员李怡光这个主委欢迎你。新北市诉愿委员会的李承志委员欢迎您。还有待会会到的台湾妇女团体全国联合会陈秀慧副理事长台湾人权促进会秘书长邱依林秘书长欢迎您。
台湾人权促进会副秘书长施义祥副秘书长，欢迎您。阳明大学公共卫生研究所黄松立教授，等一下会到。中央研究院法律学研究所廖福特老师，廖福特研究员，欢迎您。台北教育大学文教法律研究所副教授蔡志伟，老师，欢迎您。台湾安全促进会会长陈茂雄，会长，欢迎您。东海大学法律系教授林腾耀老师，欢迎您。那我也为大家介绍我们现在在场的我们的这个委员，首先我先介绍我们同为招委的吴玉生委员，欢迎你，还有我们江启成委员，也是我们这一次的修宪委员会召委，那以及我们相关人权提案委员游美女委员。好，那我们待会进行的方式我们会邀请依这个签到的顺序来请各位学者专家发言哈，那可以有两轮发言，那么第一轮每人八分钟啊，那我们同仁会有这个铃声的提醒。那第一轮发言完之后，若有委员有这个需要发言的，请先签到，我们依签到的顺序请委员发言哈。那接着我们会进行学者专家第二轮的发言，每人五分钟啊，第二轮是自由发言哈，不限制每位一定要发言。好，那接着我们会进行总结。以上是我们今天进行的流程。好，那把握时间，我们现在就开始进入发言。那第一位，我们依签到顺序我们请林中山副教授。主席，还有各位立法委员。以及我们今天各位学者专家，大家午安。很荣幸能够来参加这一次的这个修宪委员会啊。那一谈到修宪呢，我也就想到在民国85年到89年呢，我同时是担任国大代表。那个时间里面，只有4年的时间，我那一届啊，竟然是修了3次宪法。那刚刚主席也提到了。假如是10年来讲，说是修6次，再加上任务型国大的话，一共修了7次，大概创造了现在全世界的修宪的记录。一般来讲的话，宪法了这个修了这么样的频繁呢，表示这个国家是非常动荡不安的。那么现在呢，又谈到修宪。但我不能讲说现在修宪的动机是不对的啊，而是呢，在这样的一个修宪过程当中，里面以前修了，现在再调回来。那么今年大家要谈的，最主要来讲是把聚焦放在这个政府的改造部分，也就是到底是要把这个双重管制，请。总统制的双重管制改成请内阁制的双重管制，那你选举制度要不要改？立法委员的人数要不要改？这个都在恍恍惚惚中里面出现啊。大体上来讲，没有调的大概就是人权条款。那呢，在这个我担任国大代表的时候，曾经有过就是在基本国策部分，就是征修条文的第10条。大体上来讲的话，把各种需要入宪的部分放进来了，包括了原住民条款也放进来了。那这里面来讲的话，我们就是要思考几个问题，在人权的这个规范里面呢，我们中华民国是采什么样的一个设计呢？原则上在宪法的第2章里面。我们采的是既采列举规定，又采这个概括性的规定。所以换一句话讲，这个为了保障人权那这一个部分应该是蛮充分的。比较不足的地方就是说，是不是有与时俱进的需要？好，那我们来做一个现在我们提出来的一些思考因为这里面来讲的话，我们涉及到两个原则，一个是宪法保留原则，还是一个法律保留原则的问题。像我们讲说，人民有言论出版之自由，
那你到底是绝对的自由呢，还是相对的自由？宪法没有特别讲。我们有信仰宗教的这个自由。好的，到底是相对的还是绝对的？那呢，我们现在目前的话比较倾向是采绝对说。好吧，那我不管如何来讲的话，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宪法保这个保留规范以后啊，使得这样的一个人权的一个特征啊就确定下来了。好，但是呢，言论自由真的是绝对吗？在有很多的规范当中，里面是用法律的方式里面来处理。所以我是认为说，今天我们大家在提人权的这个条款呢、啊，那里都有帮助了。但是哪些宜放进宪法，还是有哪些应该放在这个法律啊？我们是可以讨论的。同时借由这样的一个公听会啊，我们来进行讨论这个问题。好，那我想再谈的就是现在比较夯的，而且是国民两党啊都有共识的，就是十八岁啊的这个投票权的问题。我自己在当国大代表的时候，那时候我个人就是支持十八岁有投票权。理由是，因为投票权呢、啊，基本上的考虑啊，你赋予他有投票权，基于他的理性程度够。第二个，他本身没有人格上的瑕疵，所以消极条件没有，那你剩下一个就是理性条件。好，那早期在民国开始就已经主张二十岁具有投票权，民国三十五年。的修宪也是主张是二十岁就有投票权的，那以那时候的资讯环境，我们认为二十岁有理性程度，具有理性程度。那请问一下，现在十八岁没有理性程度吗？当然有，所以全世界的先进国家基本上都会去思考这个问题，而且也不少国家已经调到十八岁了。所以我个人来讲的话，同样坚持过去的说法，支持十八岁具有这个公民投票权。那这个因为直接在宪法里面就规范二十岁，这个非经过修宪不可，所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是我个人支持啊，是这一个应该要上路的啊。另外来讲的话，这个也有几个委员提到十二年的国教要入宪。那我面对这个问题，那我个人来讲的话，我认为啊，这个是以法律保留原则来处理，应该也妥当了。那你未必一定要放到宪法里面。同样的，原住民的条款当中里面，刚刚我也看到了郑天才郑委员提到的这一个的部分。事实上来讲的话，在原来的宪法征修条款的第四条里面呢、啊，对原住民的这一个规范，所这个标记的范畴了，大体上也已经满足了。所以我认为说，假如认为还不足的地方啊。是不是也可以用保留、用法律的方式里面来处理？同样的，我们在谈到公民投票，那你该不该公民投票变成这个入宪？好吧，那这里面在过去一直到现在都有争议。那理由是因为我们宪法里面规定，人民有这个行使选举罢免、创制户籍之权。请问一下，公民投票里面是不是？就在这个创制户籍两权里面，那呢也因为有创制户籍两权的一个规范在这个宪法里面，所以说也有我们后面的公民投票法的一个形成，所以公民投票就变成一个法律保留原则啊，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进行。我个人也是支持这样子，为什么？宪法的条款本身啊是做一个大体规范性的一个运作，因为你要修改一个宪法。那呢，我们的宪法又是采刚性宪法。假如不是真的朝野全部都有共识，根本就修不成。以前能修过，我真的不知道怎么修出来的。我不能够在这个大会殿堂里面讲说，当时有很多的交换利益的协商妥协，把我们现在搞到必须重新回来思考这样的制度的恰当性。当然，这个王者已矣了。那我希望说这一次啊，在修宪的过程当中里面可以秉公处理一下。同样的，这个我要讲的，像国际公法来讲的话，我们在位阶上面呢、啊，就是低于宪法，那你这个高于这个法律。好，那要不要把这个国际公法摆进这个宪法里面呢？
那我也比较持保留的这个态度。理由是宪法是国家的组成契约，在国家的组成契约里面呢、啊，主要的两个方向就是政府的规范，权力的这一个分权制衡的一个设计，另外一个就是人权的一个保障的设计，这才是国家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组成契约的一个内容。谢谢。好，非常感谢林中山教授的发言啊！我先补充为大家介绍我们到会场来我们的李俊毅委员啊，他也是我们这次修宪委员会的招委啊。好，我们第二位请这个李炳南教授发言啊，下一位我们要邀请李承志委员哈、啊，李教授请。主席，在座的各位先生、各位女士、各位专家、各位委员。个人很感谢、啊、有机会能够受邀到立法院参加修宪、啊、委员会的公听会。那么今天的主题啊，我个人想对以下的三点、啊、来发言。那么第一呢，公民选举权的完善应该优先于选举权的扩大，这是第一点。那么关于这一点，我下面有分三点呢、啊、来陈述。第一呢，开办网络电子投票是未来的趋势，立法院应及时进行研究，并将网络电子投票列入立法议程。这可以大幅度的提高投票率，强化公民的政治参与权，同时可以解决公民投票门槛过高的问题。现在某些采行网络电子投票，包括手机投票的国家，如波罗的海三小国，它的投票率甚至可以高达98%。假如这个问题能够解决，我个人认为，降低公民投票门槛的这个议题，后有可能迎刃而解。那么第二点呢，开办不在籍投票，应该优先于降低18岁的这个议题来办理。这可以完善当前政治参与的缺陷。除了院总第1607号修宪案所提的宪法征修条文第二条第一项后段的修正之外，关于立法委员的选举时的不在籍投票的这样的案子是不必通过修宪，只要修法即可进行，更应该来办理。第三，关于修宪降低公民投票权的年龄到18岁的议题，个人认为可以往这个方向考虑，个人的支持。但就如前面所说，不如不在籍投票制度的急迫性。有些年满20岁的公民，其中包括大量的年轻人，因为求学在外、留学在外、工作在外、出差在外，而没有办法返回原籍地投票。我们政府没有理由不仿效其他民主国家采行已久且卓有成效的制度，来促进这些人，包括大量的年轻人的政治参与权。这是第一点呢，我想要说明的。第二点呢，关于平等权扩大化所引发的争议，我想在这个地方把它提出来，让立法院来做参考。在1978年的时候，美国有一个诉讼案叫艾伦巴基诉讼案，最后法院判决加州戴维斯医学院不应当通过录取条件不如艾伦巴基优秀的少数族裔的申请者，而对巴基构成歧视，并就此而判决巴基必须要被录取。此外，90年代当中，还有一个法院也做出了判决，裁决德州大学不能继续对非洲裔和西班牙裔美国人提供特殊的照顾。对于这类暂住性的政策，所谓暂住性的政策，指一套旨在扩大先前在习俗上被排除在外的公民权利的政策或行动的质疑。那么这一些质疑上面的这个两个裁决的案子，被视为对整个公民权扩大的挑战，而引发很大的争议。对于这一类争议，我们的社会究竟应该如何以对？这个议题还没有出现，
我觉得立法院也应该未雨绸缪，这是第二点呢，我想跟大家来报告表达。第三点是关于宪法法律化或法律宪法化的问题。关于人权条款的征修案，比方讲院从第1607号修宪案，或者对于政党路线的修宪案子，像这类案子，我认为如果可以由立法院来法律修订之的，就由立法院以法律形式完成之，以缩小修宪的规模及次数，并增加这些好的政策能够被施行的这个容易的这个程度，不必动辄修宪，以维护宪法的尊严。换句话来说的话，我认为宪法的修订可以柔性化的，就采取柔性的方法来处理，这样做的优点很多，有待立法院呢去权衡。那么以上是关于今天这个主题我个人的发言。那我想利用今天的这个主题啊，在对我上一次发言没有完成的一个制度部分啊，我想再补充以下一点。那么假若往内阁制的方向修改的议题，社会各界目前没有共识，我个人认为总统选举制度应该考虑改为绝对多数制度来产生。在这个议题上面，法国的两轮绝对多数制度是一个选项，爱尔兰所采行的选择性一轮绝对多数制度，或者称为排序复选制度，也是一个选项。这两个选项各有优点缺点，简单易行者是爱尔兰的排序复选制度，比较有助于小党政治参与的是法国的两轮投票制度。关于排序复选制这种选制，目前在台湾大家比较不熟悉。这个制度旨在选出绝对过半数选民支持的人，较传统的一轮相对多数制度更能反映选民的意向。在相对多数制度下，只要候选人取得最多数票，就算少于一半选票也可当选。这个当选的候选人甚至可能是过半数的选民认为最差的候选人。那么排序复选制最重要的就是要排除这种最差的情况。排序复选制一般又称为，一般是多轮来计票，一次投票但多轮计票，但也有修正为两轮来计票的。那其他的部分呢、啊？我想就用书面好了。那么这个制度呢，在这个爱尔兰，或者是在这个斯里兰卡，或者是在澳洲的国会议员，或者是在美国的若干州呢，都有采行。甚至奥斯卡最佳影片的甄选制度，也是用这个制度来那个。我觉得优点是很多啊，可以来增加选民的这个和总统的这个民意基础更扩大，来增加政治的稳定。以上报告，谢谢。好，谢谢李炳南教授。好，我们下一位请李承志委员啊、哦，那么接着请蔡志伟教授准备。主席、委员、各位参与本会的各位委员大家好。今天很荣幸来跟各位讨论一下这个所谓的几个是否有修宪的议题的部分。那必须是强调，随着这个新世代人权的意识的高涨，所以可能就衍生出到底我们的基本宪法里面现在还需不需要针对新世代的人权去做一些保障，甚至于是清单呢？诚如刚刚几位老师所说的，我们国家宪法基本人权的规定主要就是用概括以及列举的方式把它去做一个规定，所以除非这个新世代的人权在目前上是认为是重要，而且是非常重要，它可能会影响到法律基本实行的部分的话，那么的确就必须检讨的必要了。那现在比较有举个例子，就像现在比较急迫的就是多元成家方案，因为随着科技的进步，女生跟女生，男生跟男生可不可以结婚？以前从周公开始，为什么要制定婚姻这个违反人性的制度？
是因为要让人类的民族可以继续，要让血统有一个正确的一个指向，不会有近亲繁殖而导致民族灭亡。可是现在随着科技的进步，有可能男生跟男生、女生跟女生，只要有第三方加入，是可以制作出下一代出来的。所以多元成家方案目前在很多的社会团体里面发酵，主要就是这一部分。而且在我们国家所规定的婚姻，在民法上里面，不管是明示还是暗示，目前所能登记的也只限于男女婚。所以如果说涉及到将来有没有一个新世代成家方案的部分，我觉得这是可以思考的。因为我们从美国宪法的一个观点来看，目前所谓的新世代的人权，它总共分三个角度来看。第一代，也就是最基础的三权分立的人权，而到第二代，也就是积极的社会给付的人权，甚至于到第三代制度性给付的一个基本人权。而这些所谓的第三代的制度性基本的给付人权，已经不只是包括保护了环境权、卫生权这一类除了政府应该负担的部分，甚至于连托拉斯侵害的它都必须要列入一个积极照顾部分。所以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可能我们现在将来修宪是会面临到这个问题的。当然必须讲一个比较开玩笑的一个议题啦，在随着人类的科技如此的进步，可能我们将来修宪的地方必须要去思考，我们将来如果有复制人的成立，复制人的人权是不是必须要保护？我们可不可以直接从复制人身上把自己的细胞培养成一个复制人以后，从复制人身上直接取决器官来延长自己的寿命？这个可能都是一个新时代人权清单以后要去思考的。但是就目前来看的话，为了整个国家甚至于整个种族的一个继续，那么在多元成家有可能会跟新时代的法律有一些冲突的部分，这也可能是提供大会以及各位先进能够来做一个思考的。这是刚刚，这是第一个针对刚刚所说的新世代的一个人权清单的部分来做说明。第二个部分呢，也就是有关于我们国家宪法是否应该要明文规定签署的各项的国际公约的地位要等同于宪法呢？其实这个问题最大的症结点是在于程序上的疑义。什么叫程序上的疑义呢？诚如各位委员所知，我们国家要提起修宪案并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可是呢，我们要承认其他国际公约，依据司法院大法官的4329号的决议，只要是经过我们立法院议决的话，这个公约其实就会产生像法律上的效力。那所以在目前所有的疑虑之中，最大疑虑就是宪法是这么的在程序上这么的难以去修宪，啊，怎么可以你用一个透过议决的方式去承认公约，却可以产生改变宪法效力的情形呢？其实就这一点来讲的话，的确程序上是有疑义的。可是我们反过来看，因为目前所有的公约基本上显示的其实是人权的问题，所以会影响到整个的宪法方案的话，其实效力上并不大。唯一可能会引起各国之间的质疑，就是外国人可不可以主张本国国民的基本公民权？就像我是外国人，我基本过了海关，我可不可以享受在欧盟一样地位？我可以有一本护照，我就全部通行的。所以目前我认为在签署各国公约的地位上的话，可能就这一部分是比较要值得思考的。可是如果说承认各国基本公民权的问题的话，那么可能将来像涉及到疫区的处理，非洲疫区的来的地方，或者是有一些涉及到卫生安全的一些部分的话，甚至于脱离了区域经济联盟这一部分，我们是不是可以去做一个承认，而不被其他经济团体所去做抵制？这可能都是我们要去思考的。好，那接着要跟各位先进报告的是有关于原住民基本法保障原住民权利的问题。其实目前比较多的争议就是，
怎么目前有很多原住民的团体，甚至于认为在基本法的部分，应该是用国家跟国家，也就是统治权团体跟统治权团体的角度来去思考基本法的问原住民基本法的问题，也就是要强调的是，原住民基本上不是被统治的客体，而是他具一个平等的地位来跟目前的统治的团体来去做一个协议。所以怎么是由大部分非原住民的人来去订立原住民的法律路线呢？不过这也就是显示出国家民族的所容许的多样性。而且必须要强调的是，只要大方向不变，什么是大方向不变？就是负担的义务不变的话，我认为原住民基本法是可以把它列于跟宪法同等阶的地位。那哪些是基本义务？我认为是必须要保障的。哦，也就是这基本义务是必须要去实现的，包括了税捐、服兵役、教育等等，是涉及到国家运行的基本制度的部分。我觉得这一部分恐怕不是原住民基本法所得排除掉的。啊，当然，原住民本身所享有的文化，哦，包括打猎的哦这一部分的基本权利，恐怕也是值得去被珍惜的。而我们来看法律面，目前原住民的法律会跟其他非原住民的部分比较有障碍部分，最主要我听到的比较多的声音是在原住民保留区。原住民保留区的很多原住民会觉得说，奇怪，我有那么多地，你又不让我卖，那不是逼我在这个地方限制住了吗？而且外面的土地这么高，人家都可以卖，为什么我不可以卖？而且原住民本来就比较没有钱，那为什么你不再让我卖出去以后可以让大家比较有钱呢？那当然，当初去制定原住民保留区法是有他的思考在，可是目前如果说去涉及到原住民基本法的部分的话，我会建议针对原住民保留区的部分也必须要去思考。另外，刚刚提到教育的部分，为什么要特别提这一部分？因为原住民的史观是一直要值得探讨的，就像我们新北市之前碰到高沙义勇军的那个事情，到底哪一个史实是比较正确的？有部分的原住民认为，我能够参加高沙义勇军，那是当时的精英，我才能够进去。可是又有一部分的原住民认识，那当时他们是被奴役的对象，所以加入高沙义勇军是一个耻辱。所以到底哪一个史观是正确的？目前可能都必须要有一个比较更公正的一个鉴定跟建议啦。那以上是我所做的一些发言，也请各位先进有所指正。好，谢谢。好，谢谢李承志委员，谢谢。我们接着请蔡志伟教授啊，那下一位请李准成老师准备。主席好，在座各委员还有学界先进，大家午安哦。那我是蔡志伟，那从我的名牌上哦，大家可以看得出来，我还有另外一个属于我自己的名字哦，就是阿维莫娜。那这个名字是属于赛德克族的哦。那其实，在过去整个国家发展的过程里面，其实有越来越多哈去回应到这个原住民族文化或者是相关权利的一个保障。那当然，我们今天在这里来讨论这个修宪的议题，那特别有提了一个提纲，就是原住民族基本法是否应该等同于宪法哦这样一个概念呢？那我想比较可惜的是哈，就是说这部法律由立法院来通过哈，可是在这个讨论议题上面的这个名称哈还是写错哈。就是他还是写原住民基本法齁，那其实这个是比较可惜，这其实就反映出其实社会大众其实对原住民跟原住民族啊这两个不同层次的一个想法，其实都还没有一个比较清晰的一个概念的理解。那其实为什么原住民族基本法很重要齁，其实可以提另外一个例子来跟大家分享。其实两个礼拜前在台东的一个部落，有两个族人啊，他准备要到这个开放的这个海域，而且是属于非保护区，要去下水捕鱼。结果呢，就才准备要下水，就遇到了两个海巡的这个人员啊。然后呢，这两个我们族人就很紧张哦，就说我的鱼枪有牌哦，哦，可是这个海巡呢就回复他说，你有牌你也不能打鱼哦。啊，所以这个问题就在说，原住民族基本法其实在部落的实际生活经验里面啊，大家常常会说是一个没有用的法律啊。
那换言之，它如果是一个没有用的法律，那我们为什么要这个劳师动众了，动用了这么多的国家的资源，那经过这个三读的程序去完成这样一部法律？也就是说，其实今天很多有关于原住民族的一些政策或法律，其实问题应该不是在于这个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规定，其实它的重点应该还是在于这个执行面呢。好，那回到今天这个议题来说的话，其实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先去思考一件事情哦，就是说原住民族在这个国家里面，它到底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哦，那这个角色其实，我觉得我们常常可以去思考一件事情：台湾这片国土啊，为什么到今天还是这么的美丽？那其实我觉得大家应该要对于原住民族在这块土地上的存在给予相当程度的一个肯认。毕竟台湾目前2300多万人的人口，那原住民族目前大概占了大概2%的人口。那这2%的人口，其实为了这个2000多万的人口啊，守护了台湾的中央山脉。哦，如果没有原住民族生活在这块土地，没有这2%的人口，那不晓得哈，这个我们整个国土它在整个维护上，其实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其实很难说。那其实这个就回到我很想跟大家分享，原住民族对于空间的一个使用啊，其实都在秉持的一个概念，就是空间的规划其实是我们对于时间的一个承诺。那有这样的一个空间对时间的承诺啊，其实我们才能够理解时间的意义啦。也就是说，其实原住民族生活在这块土地上面所展现出来的文化内容，对于大自然的一个环境的维护，其实会对于时间的流逝以后，我们回过头去思考这段时间到底存在有哪些意义。那其实时间就不单纯只是一个时间的流逝，而是能够透过人在这个土地上面所生活下来的一个经验累积，我们回过头去看这个时间是美丽的，这个时间是有意义的。好，那所以原住民族基本法，或者说我们到底应不应该在我们的宪法里面去制定出原住民族权利的保障概念？哦，其实不管从原住民族所具有的这样一种特色的文化内涵，或者说它我们常常在讲的是先于国家而存在的这个概念本身，其实我们可以先去思考一件事情：这部宪法现在有没有问题？哦，其实它最大的问题对我来说，它就是定位了原住民族本身就是一个需要被扶助的弱势团体，而且呢，它用均质化、同质化的方式，把原住民族等同于是金门、马祖、外岛一样的一个人民。所以呢，这部宪法虽然在目前的征修条文的第10条第11项承认多元文化，并且要积极维护发展原住民族的语言及文化，但是在第12项列了一堆哦，应该依照民族意愿，然后呢，这个保障原住民族的地位跟政治参与，还有罗列了包含教育、文化、经济、土地都应该予以扶助及保障，然后后面再增加了一段文字：金门马祖的人民一同。换言之，在这样的一个条文的设计上，就已经看不出来原住民族到底有什么样的一种差异性。那这个差异性没有办法凸显出来以后，就会衍生出一个问题，就是国家的法律跟国家的政策始终自始至终都把原住民族当作是一个弱势族群。但是原住民族是不是弱势族群？不可否认的，在现在很多的社会发展指数的评价这个评断之下，原住民族社群的表现确实是在弱势族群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但是弱势族群是不是等于原住民族？答案当然是否定的。所以换言之，如果我们一再的去用认定弱势族群的方式来认定原住民族的话，其实有没有原住民族这个名称啊，是不重要的。哦，是不重要，因为它就是弱势族群嘛。那其实这个社会上有没有其他弱势族群也是啊，但是他们是不是原住民族，他们就不是。所以我们应该要去思考的是，那原住民族它存在的意义以及它应该具有的法律的地位到底是什么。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原住民族基本法里面很清楚的就告诉我们，原住民族基本法的目的是要促进族群的共存共荣。那要如何能够促进族群的共存共荣，其实要从原住民族的基本权利的角度去思考它。所以原住民族基本法其实在许许多多的条文反复的提及联合国的原住民族权利宣言，反复的提及宪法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在一般的这样的一个论述上都很清楚的界定，原住民族基本法在目前的状态，它就是一个实行宪法的一个施行法。
但是我们这样的一个想法却被许许多多实务上在操作的行政机关想就认为我们太过于天真。原住民族基本法就是一部法律，它跟其他法律没有什么两样，甚至这部法律它必须在特定的一个事件过程当中必须要礼让哦，礼让给其他的法律，像是森林法、野动法、枪炮弹药管制条例等等。那如果说这样的一个基本法的操作所得到的结果是处处的在礼让给其他法律的话，其实实际上我们就根本不需要立原住民族基本法，因为它在实际的操作里面已经被架空了。所以要怎么样去凸显出原住民族在这个国家里面所占有的宪法的地位或者是位置，其实就应该回过头来去思考，宪法其实本身就是一个国家对人民的承诺，但是这部宪法目前的内容并没有呈现出它对原住民族应该有的承诺。所以呢，其实把原住民族基本法宪法化当然是一个立即可行的措施，但是更重要的应该去思考的是说，在一个宪法的位阶里面，国家跟原住民族的关系我们如何去界定出来。我想今天郑天才委员所提供的资料也告诉我们，许许多多国家都已经用宪法来去确认他跟这个原住民族的关系。在宪法内容里面，不管你是用专章、专条、这个专门的条款来去规范，所以我相当期待，就是说，其实要能够去凸显出中华民国对于原住民族的承诺，它必然的就应该要在宪法的条文里面去确认原住民族，它是一个具有基本权利的一个社群，而且它具有一个自治跟自觉的权利。哦，以上的分享，谢谢。好，非常感谢啊，这个蔡志伟老师哈。我刚刚的发言这个宣布有一点错误啊，我更正，我们下一位第五位啊，请林腾耀老师发言哈。那下一位要请李怡光主委做准备。那特别感谢邱一林秘书长是把这个发言的顺序礼让给李怡光主委哈，谢谢哈。好，我们请林腾耀老师发言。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学者专家，那么今天针对这一场这个公听会的主题啊，有几个我首先表示一下意见。第一个就是本次修宪啊，是我应该纳入新世代人权保障清单。我的书面资料啊，也在这表示啊，非常的赞同，应该这样做，幅度最好越大越好。第二点，这本次修宪具有急迫性的，最先优先处理的人权保障事项是哪些？那么我一些书面资料，我在这里做一个口头的这个补充啊。第一个，我是最重要，我常常跟学生在提到，说这个你为什么要读宪法？那学生一下说，哎呀，基本人权是不是？我有时跟他们讲说，为什么要读宪法？就是不想当奴隶，不然他们不知道宪法，宪法对他们来讲有时候跟平常的生活啊非常的遥远，但其实它的关系啊是非常的密切。所以针对这个提纲的第二点，我首先要强调的第一个就是最重要的人权啊，要恢复让老百姓当家做主的权利，就是要做主人权，老百姓能够做主。现在大家因为待遇政治的流弊，大家已经发现非常严重，所以去年有这太阳花的那个血印的运动，然后攻进这个立法院。那么现在这些学生呢，受到我们公权力机关的一个追诉，我觉得这是不公道的。所以我觉得第二个，我这里提到了第二个就是所谓反抗权呐、啊，我们到现在都没有列入。法国这个人权跟公民权的宣言老早就讲过了，老百姓对于不良的宪政秩序所造成的祸害当然有反抗权。所以我这里看到提案里的好像没有人提到这一点，所以我这里要强调一下，来保护这个年轻的世代能够为他们自己所认为良好的生活方式来当家做主。那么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目前有很多的这些待遇政治，因为宪法把这个很多些留给这个立法委员，国民代表不见了，但是立法委员
很多的事情都要立法委员来做，包括这个所谓修宪的门槛，这个我下一场我会表示意见，这个太高了，应该要修下来，应该要修的让年轻的世代有发表意见的权利。所以下一场我会写一个书面报告，就是宪法不应成为以祖宗的余训。那么呢，祖宗下来前的这个六十几年前定下的宪法，现在还要来拘束我，我都没有办法的表示意见反对，没有办法来修改。所以我下一场我一定会把这个来做一个表达。那么这个我刚才已经提过了，就是有关于公职人员的那个罢免门槛太高了，所以我们这次吴益生委员这里就是很幸运就过关了。如果是低一点的话，这个罢免门槛可能会产生那个效力。我个人觉得罢免门槛要适度的调低，现在这个罢免门槛我也写过的，上次我觉得文那个太多，要你说要多少人，这个罢免的门槛比他获得投票的数啊多了将近快20倍。我曾经举一个例子，台北市市议员最低票当选的好像才10000多票，对不对？10000多票，但是你要罢免他要19万票。将来是不是规定啊，你当选10000多票，我3万票就可以罢免你，这个门槛也合理吧。所以我想这个因为老百姓现在便没有办法做主，我选举你出来我没有办法，这个你不好的话我没有办法让你下来。所以大家也还记得卢梭讲过，他在社会企业论讲过了，人民投完票以后又变成奴隶，现在台湾就是这个样子吧。所以这些门槛不合理的这次在修宪里头要讲，更严重就是对于总统的罢免门槛也是全世界没有的高，更荒谬的就是所谓对总统弹劾的门槛更是离谱，要立法委员那么绝对多数的这个提案以后还要经过15个大法官来审理，全世界没有这种规定方法的。你这样保障提名15个大法官的总统永远不会被弹劾，这个一定要修改。所以弹劾案我这里提到应该恢复人民的做主人权，弹劾案老百姓也能提出直接的，我可以直接联署总统候选人，为什么不能直接联署总统的弹劾案？为什么不能直接联署总统的罢免案？这种直接民权不会受到立法委员的那个控制，因为立法有超过党派的关系，他只要控制1/3，现在目前控制1/3，你根本就没有办法提那个罢免案弹劾，出不了立法院的大门，老百姓更不用公投，大法官也没有办法审议，等于剥夺了老百姓的这种直接民权，这是非常恶劣的事情，那应该要改。所以今年这次修宪，我希望能够大家要重视一下老百姓的做主人权，这些待遇政治不好的门槛应该把它拿掉，让老百姓可以直接提罢免案、弹劾案，甚至宪法的修宪案。第二个我也提到的就是有关于这个人格尊严权，因为时间上现在剩下1分53秒，我就列过了。人性的尊严权大家都很清楚了，生命权呐、人格权，这提到人身完整权，稍微提一下就是关于这个，尤其新科技的发达，这个当然对人类造成很多的好处，但也带来祸害。所以有个这个的基因呢改造啊。这个有关于这些禁止盈利性的这些这个人体器官的移植啊，这些我觉得要把它当作大事来办，应该是不是把它列在宪法里头。那么刚刚反抗权我已经提过了，反抗权应该要做了。享受良好行政权在书面上有，这是欧盟的欧洲联盟基本权利41章41条。为什么要提这一点？因为现在的行政太腐烂了。我这里讲过，行政机关用人不依编制，花钱不按预算，办事不依法律，有过不负责任。立法院的预算中心提过了很多的资料，大家都知道了，行政院根本就不管，他根本就胡乱行政，也不用负责。所以这个良好行政权我觉得应该也要在修宪提一下。最要紧就是我特别最后利用这时间呢，谈到这个享受优良私校教育权。私校的问题现在非常严重，
德国魏玛宪法在1919年的147条的时候就规定，失效的这个设备师资，还或启示这个学生的这种失效是不准设立。1919也就有这个观念了。1949年，德国基本法同样在第7条规定这个事项。我们现在的私立学校所造成的祸害，我就写过一篇文章，就是说，不是祸国殃民而已啊，是教育王国。正在教育王国，教育这个 kingdom 这个王国正在教育，把我们的国家灭亡，非常严重的事情。所以我利用这个机会啊，那么提供立法院各位委员啊，能够注意这个问题，把失效的教育问题、失效的享受良好教育、失效教育权呢、啊，列为修宪的重点。以上，谢谢大家。好，谢谢林腾耀教授的发言啊。我补充宣告，我们刚刚第三位发言李承志委员，他的职称资料上有误哈，他目前是新北市法规审议委员会的委员，在此更正列入记录啊。好，那我们下一位请李宜光委员发言啊，那接着请陈茂雄会长准备。主席，各位先进大家好。那我是台北律师公会刑事法委员会的委员李宜光律师。那针对这一次的这个修宪议题呢，我个人也是非常敬佩我们立法院能够将这个人权保障事项列入到这一次的修宪的这个提案里面，而不是只是专注在于说整个政府制度的这个改造方面。因为就我从事这个司法实务的工作，我们在从事刑事案件里面，认为说现今我国的这个诉讼实务上来讲，对基本人权的保障事实上是并不足够的。所以个人呢是建议说，我们在这一次修宪提案里面呢，是应该是把《公民与政治权利国际公约》里面有关对于不得施以酷刑、不得给予残忍、不人道或侮辱性的处遇或者惩罚，以及自由权被剥夺的人应该给予合于人道跟尊重其天赋人权尊严的这个处遇，还有呢，应该给予被告跟判决有罪的人分别羁押，给予不同的这样的一个处遇，还有无罪推定这些的刑事保障人权的规范呢，都应该列入到这一次的修宪的这个提议里面。个人会之所以会提出这样的一个建议呢，是认为说这是一个急迫性的一个修宪的议题。我国的宪法虽然规定说，人民有自由权，有请愿诉讼权。那我们宪法第23条也规定了，对基本人权的限制应该符合比例原则、正当程序的这个原则。但是我们现行的司法实务上，对于没有经过判决确定的被告，在侦查或者审判中所执行的羁押处分，依照现行的规定，是把他解送到看守所里面去。那依照羁押法的规定呢，在看守所的这个被告呢，为了达到羁押的目的，可以限制他的行动，施以生活的这个辅导。从这样规定来看，把受无罪推定的被告羁押禁见在这个看守所中，好像是跟所谓的受刑人这样的一个的这个关押是采取不同的方式，好像是有符合这个公民权利的这个公约的这个规定。但是我们现行的实务上，看守所对羁押禁见的被告，他所给予的处遇是远比在监狱执行受刑人的处遇还要严格、更不人道、更为残酷。我们可以举例来看，在监狱执行刑罚的受刑人，他可以定时离开这个监狱，可以在这个监狱里面从事活动或者劳动工作，也可以一段时间跟家属通讯。可是现行在羁押禁见的这个被告，一般人是2到4人关在6到7平方公尺的小房间。不是六平哦，是6到7平方公尺的小房间，吃喝拉撒睡觉都在同一个房间里面进行。最严厉的是什么？他每天只能够离开房舍3到5分钟，其余的时间都是24小时是关在这个房舍里面，在狭窄的这个看守所，甚至是没有离开这个房间的机会，而且不可能跟他的家属通讯或者看报纸、看任何的杂志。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严厉的环境里面，他的这个处遇是比这个在监狱的受刑人还严厉，而且在24小时都在这个狭窄空间里面，是没有办法自由伸展身躯，更不要谈到照射阳光的这个机会。
个人认为说，这样的一个看守所的环境显然是一个酷刑、不人道，而且是侮辱性的这个处遇，跟他没有受到判决有罪的身份是完全不相符啊，更会导致被告在这种残酷、不人道的环境下，根本没有办法有效的行使他宪法所保障的诉讼权，而且这样的一个限制也违反了宪法的比例原则跟正当原则。我们认为说，看守所的环境会这么恶劣，是因为我们没有贯彻无罪推定的原则。如果真的有贯彻无罪推定的原则，怎么会把一个受无罪推定的人送到如此残酷不人道的环境里面去呢？何况这些受羁押的被告有许多人也受到法院无罪判决啊，可见这些人确实并不是受刑人，确实不见得是一个犯罪的人，但是为什么要给他在这么样一个残酷的环境里面呢？虽然他判了无罪可以获得刑事补偿，但是再多的金钱没办法弥补他们的身心所受到的折磨。我跟各位委员跟各位先进呼吁，是我们或许我们现在的地位、力量、能力可以免于我们自己或者家人免于受到刑事的送累或者羁押的风险，但是我们没有办法保护我们深爱的家人、我们的子孙或者我们的一切的亲朋好友永远免于这个刑事送累或者羁押的风险。为了避免羁押被告成为检察官合法取供的最有效、最迅速的手段，以及建构一个公正、合乎人性尊严的司法审判环境，我们认为说，现在就是我们要改变现行羁押制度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时刻。所以我们认为说，尊重的人性尊严，我们不要讲太远，从我们自己身边开始做起。各位要能够深刻的体会到，所有有权利的人在有权利的时候，他不去改革，一旦他丧失权利之后，很有可能他就会后悔自己为什么在有权利的时候不去做改革。现行我们知道前总统曾经被羁押过，在羁押的时候他在感叹说，他跟律师的接见为什么没有办法有一个秘密接见权，这个在我们推动修法的过程里面遭遇非常多的阻碍，后来这个部分的解决是透过大法官会议解释才保障建立出律师跟羁押被告有一个秘密的一个接见权。可是为什么在有权利的时候不去改呢？如果建构这样保障 人权的制度建构出来，我们才能够确保我们后代子孙、我们深爱的家人还有我们的所有的一切的朋友不会可以免于这样的一个羁押的一个恐惧。那第二个部分呢，针对有关签署我国签署国际公约的位阶是否应该等同于宪法，个人是认为说，这当然是由我们大院修宪诸公针对这一部分来做政策考量，但是我们提出几点建议工具各位做参考。第一个就是程序上来看，我们的修宪的审议的方式跟条约的审议方式，它的宽严程度是不一样的。修宪是经过立法院议决，但是呢，我们先提案之后还要经过人民的这个复决，可是呢，条约只需要经过立法院的议决。那宽严程度完全不同的情况下，会不会产生说对于这个条约是比较宽松的议决程序，但是也让它同样具有宪法上的一个效力？它变成是同样具有宪法效力，竟然它审议通过的程序竟然是有宽严不同，会不会有所谓的有些修宪要通过的案子呢？没有办法通过，它就是透过制定条约的方式，把这些的内容偷渡进入到宪法里面去。那第二个部分就是现在我们签约的国啊，不，现在世界上的国家有195个，有主权特区的地区有72个。那如果说这些签的条约都具有宪法效力的话，那么这么多的条约对我国来讲，同时我国宪法就增加有200多个这样的一个条约，宪法的条文也增加了200多个条文。那这样的条文之中，如果彼此之间有冲突矛盾之处的时候，那这时候要怎么解决呢？那再就是说，我国宪法是属于一个刚性的宪法，那用透过条约签订条约使它具有宪法效力，会不会使得我国的宪法的刚性宪法的性质受到影响呢？这一点都可以请大家可以再参考。那个人最后是认为说，修宪是不如行宪，行宪呢是重在于立法。那我们认为说，在本我们的修宪啊有这么样的一个严格限制的情况下，如果宪法没有办法，就是说，除非宪法有明文禁止或限制的规定，如果没有办法透过修宪方式完成的事项呢，个人是建议我们大院呢能够尽速以大量立法的方式来通过相关的法律案，同样是可以达到行宪跟保障人权的理想，并不见得一定要透过修宪的方式。如果真的修宪没有办法过，那我们是建议说，在这次的提案里面有很多对基本人权有保障的事项，是不是可以恳请大院尽速以立法的方式通过加以保障？谢谢。
好，我们非常谢谢李宜光委员了。我们接着请陈茂雄会长，下一位请施义祥副秘书长准备。主席，各位女士先生，我们今天要谈的一个议题呢，我看呢立法院是没有那个提案，但是我们里面议题有，就有关原住民族的权利要不要入宪这个问题。那事实上呢，原住民族的话的权利的话，事实上在宪法征修条文的第十条、第十一项、第十二项都有。第十一项呢是保护到文化与语言，第十二项呢是相关权利。但是宪法呢，那个里面这种该刮式的，事实上没有用，要列举式了。什么样的要怎么去处理呢？就像这次有关的人权的这个议题，我说这次的人权议题的提案呢，这是提的是蛮漂亮的。那有关人权的，通通有，原来的宪法也通通有，只不过盖刮式的，是没有人会理会。那这次的有关人权的议题呢，就把原来的盖刮式的话呢，那个一项一项就把它列举出来，列举这样子，它列的蛮漂亮的。所以这次提的人权议题的话呢，是有了两个意义，一个是概括式把它变成列举式的，一个人，一个国家假如谈到这个人权的话，代表这个国家已经在进步了相当程度了。像美国的宪法呢，刚开始它十七条全部在讲政府体制，后来呢就开始有征收条文，那征收条文呢开始就是事实上就是开始为了人权开始有征收条文。那我们这里的征修条那个有关的人权的议题呢，也是提的蛮完整的。那有关原住民，如果这个原住民族要入宪的话呢，应该也要列举式，不要概括式。目前概括式已经有，但是是刚好相反的。你那个要保护他的文化，保护他的语言，刚好正好摧残他的文化，摧残他的语言。所以十几年前呢，我曾经写过一篇文章的话呢，那个说是原住民精英践踏原住民文化，哇！结果呢，有的人拍手，有的人是骂的要死。那十几年前就骂过一次的话呢，现在再被骂一次也没关系了。我再说明一下，事实上有没有照顾到原住民族？有，但是照顾到原住民族的精英。没有真正照顾到原住民族，而且还要践踏原住民族文化。怎么讲呢？你说升学有没有照顾过原住民族？有。就业有没有？有，通通有。但是原住民族的精英，一面骂人家的话，说是没有照顾原住民族的文化，但是自己拼命的喊话。只有在选举的时候呢，再表示一下这个原住民的身份，那根本自己都已经在汉化了。所以像这一类的事情的话呢，那个真的我们现在的话，言不如日治时代。日治时代那时候也是在照顾弱势族群，那照顾弱势族群他怎么照顾呢？他举一个例子，你偏僻地区医疗比较落后，他是培养偏僻地区的医疗人员，那医疗人员的话呢，他给他一个比较方便，你这个执照都比较方便。但是以前日治时代有一种医师叫做罕得医，现地医，因为你这个地方没有医师，我可以便宜行事，让你有一个医师，但是你的执照只有在这个地区有效。那像原住民的话呢，很糟糕。升学有没有照顾？有，很多的话呢，低分可以考上那个台大医科。那个就业有，可惜你应该要规定，写日本人的话呢，你说要照顾原住民的话呢，就是说你所有的这个执照，你所有的升学的学历，你所有的那个考试的学历，只限定在原住民族地区有效。离开就无效，应该要做这一点。人家日本都可以想到这一点，我们这里就没有想到这一点。所以你照顾了老半天，
那照顾的结果，在精英都离开原住民地区，根本没有照顾到原住民族的那个文化语言，通通没有，反而是摧残。那我十几年前呢，我是写过这样的文章呢，结果呢，那个原住民精英的话是骂得要死。那他的意思的话呢，我们是还要你管，等于说叫我不要少管的意思。那这种情形的话呢，那我是赞成制宪，但是呢列举事了，而且很一个重要的，这个把它列举出来。你甚至于你的交易要工会都可以，但是你的协力、你的公务员的身份，只有在原住民族地区有效，离开就无效。那这种情形呢，才是真正照顾到原住民前提。因为原住民现在最糟糕的那个文化流失、语言流失、竞争力落后，但是竞争力落后的原因的话呢，是因为都是在照顾原住民精英。那这也是台湾很恶劣的一个地方。为什么？政策会选，因为原住民精英他有能力影响到原住民的选票，大家就拼命巴结原住民精英，让他有获得很多好处，那他就可以拉到选票。那一般原住民的民众呢，他根本不晓得有这种严重的问题。所以说呢，我是赞成原住民族你这个入线保护他，但是列举事的，就像我们这一次的很多的议案有关人权的，你列得详详细细，真正照顾到的原住民族。另外这一次的那个修宪的议题呢，有一个蛮好玩的，那个突破以前的修宪的习惯。我们以前修宪的话呢，都没有动到宪法的原条文，都是用增修条文。那增修条文的话，这次有举一个例子呢，年龄降到18岁，有的人是在增修条文动，有的人直接就修130条，就把它修了，变成了那个年纪变成了20岁。那这种情形我就觉得蛮好玩的。事实上，我们现在的宪法增修条文的话呢，对宪法来讲也是违章建筑，只不过是合法的违章建筑。以前的临时条款是违法的违章建筑，那现在是合法的违章建筑，经过修建程序，那就把冻结原来的宪法条文。所以我就想啊，这一次一定有人提了修宪法本人，是不是可以去？这一届是来不及的了，就是下一届，是不是考虑到干脆就修原来的宪法本人？你在美国的宪法增修条文，不是我在冻结前面的条文呢？事实上，美国宪法增修条文就是宪法的延续，因为它原来只有17条，后来它没有说第8、18条、第19条，事实上它的增修条文的第一条、第二条、第三条，事实上就等于18条、第19条、20条一样，所以我们也可以考虑修改那个宪法的本文。但是有人可能是说，我们的增修条文呢，开宗明义讲是适用于统一前的自由地区。那就考虑到统一，但是会不会统一我不晓得，但是我敢保证一件事情，只要一统一，这部宪法一定丢到垃圾桶，不可能再用。那这种情形，你保留这个宪法要原来的样子有什么用？就人家讲默契各国卡塞趟有什么用？这个没有意义了。如果说统一你还会保留这部宪法的话，那除非反攻大陆，但是呢，我宁可相信天方夜谭，我也不相信反攻大陆。所以也可以，这一届是来不及。事实上，下一届的话呢，既然已经有人动用到修改宪法130条，那何不把这个宪法增修条文呢，好好的整理一下，把本人改一改？否则现在的宪法增修条文根本就是违章建筑，只不过是合法的违章建筑。谢谢。好，谢谢陈会长的发言。我补充宣告，我们有关原住民族权利保障路线这个目前是有2个修宪案，一个是本席已经提出来复委的，是宪法增修条文第10条，所以是有的哈。还有我们郑天才委员最新提出的也是增修第10条，还有增列10之1、10之2哈，那资料可以请大家参考哈。好，我们接着请施义祥副秘书长发言，下一位请邱义玲秘书长准备。
主席，然后各位委员以及各位专家学者，还有在场的朋友跟媒体朋友，大家好。我今天其实是代表公民宪政推动联盟来发言的，所以请容我就是我想大家手上可能都有发言。我准备的发言稿，所以我大概就是以我发言稿的方向再重申一次，公民宪政联盟对于人权保障条款的相关的主张。我们其实宪动盟其实主张呢，这一波的因为318学运开启的这个宪改的时刻呢，我们应该要好好的把握，并把握分两阶段由下而上全面宪改。所以我们是希望在全面宪改的部分呢，在第二阶段的人权清单，我们必须要好好的谨慎的去修改，然后让它趋于完备。因此呢，宪动盟其实在去年的12月18号，我们有提出一份宪动盟初步对宪政改革之核心主张的一份核心的清单。那在有关人权入宪跟人民的权利义务以国家基本原则的部分呢，我们其实有四个主张。第一个就是说，在新权利宪章的部分呢，应该要制定保障实质平等与社会正义的权利宪章，内容呢应该要包括新的权利宪章呢需要扩充权利清单的内容，有公民投票权、公民抵抗权、文化权、环境权跟各项社会权与新兴的人权。第二个就是我们认为应该要明定权利的限制应该要是例外，不应该是原则。权力的限制应该是例外，不应该是原则。再来就是要明定行政、立法、司法权均有保障权力实现的义务。那另外我们也主张呢，宪法里面应该要明定这个平等原则。那平等原则的条款呢，应该要增加平等保障与禁止歧视的类别，包括历史上弱势的群体类别，如身心障碍者、性倾向、原国籍、年龄、婚姻地位、宗教、语言，并维持立誓的这样子的一个性质。再来，我们也认为呢，要将不分什么什么一律平等这样子的用语，改为不因什么什么而因而被歧视这样子的语言呢。一方面呢，要强调平等不等于不分，平等不等于不分，我们要注重到各个群体的这个差异。那再来呢，也要强调国家与个人皆不得去做歧视的行为，要将政府的行为跟私人的行为皆纳入规范。再来，我们也认为应该要明文规定国家应该要采取积极措施改善上述受保障群体之弱势处境。这类的措施呢，其实它应该被视为是一种就是说一种affirmative action 的一种措施，而不应该是一种歧视。那再来，我们也认为国际人权公约的一般接受条款呢，应该其实是要赋予国会通过的国际人权公约要高于法律之地位。那当然我们也肯定呢，如果宪法能够就赋予这些由国会审议通过这些国际公约具有宪法地位，我们也抱持着肯定的一个态度。那最后呢，还有就是我们也认为宪法应该要去建立所谓的人权保障机制，去设置一个符合巴黎原则的国家人权委员会。那最后我们认为在国家基本原则呢，也要明定一些重要的国家基本的一些方向，例如几位包括人性尊严、社会民主、转型正义、永续发展跟世代正义。那上述我们认为应该要趋于完备的这个宪改的方向呢，我们认为它应该是要放在第二阶段全面宪改的的阶段再好好的去讨论。但我们认为今天我们最急迫的就是要在2016的这一波宪改的这个时刻呢，我们应该要尽全力的去处理所谓的人权效率与作用的方式。所以宪动盟我们其实有提出一个具体的版本，请容我花一点时间把我们具体的版本跟大家报告。我们认为呢，应该要增修
在征修条文第十条之一呢，去增订以下的四项的这个条文。第一项是本宪法所规定之基本原则与基本权利，为直接拘束所有国家机关的法规范。所有公权力之执行者，应致力于实现本宪法所规定之基本原则与基本权利。第二项，本宪法所规定之基本权利，可由人民直接向公权力机关援引与主张。基本权利与相应之义务，于性质相容之范围内，并应适用于私人间之关系。第三项，经立法院审议通过之国际人权公约，具有相当于本宪法未接之效力。第四项，除前项之规定外，公权力机关对于本宪法所规定之基本原则与基本权利之解释，亦应参考其他经联合国通过之国际人权公约与所承认之人权原则。所以，我们会强烈的建议在，这一次的这个修宪案呢，希望可以在人权的清单的这个部分呢，好好的来处理这个所谓人权效力与一般作用的这样子的一个条文。那请容我也花一点时间跟大家说明一下，为什么宪动盟这么强调两阶段的修宪。主要是因为我们会认为在这个这么短的时间内，其实有一些高度争议的这些修宪案，好比说中央政府体制这样子的一个需要有很多的讨论跟配套措施的这样子的一个高难度的修宪案呢，不宜放在2016这一次的修宪，而我们应该要集中的去处理一些有高度共识的这样的一些容易去处理的这些修宪案。那另外我们也建议呢，在程序上我们恳请立法院在本会期立法院通过修宪案之后呢，应该要去设立一个机制，然后要求行政机关去建立机制，让人民在公民复决投票前能对通过的修宪案进行普遍参与的民主审议。因为即使立法院通过修宪案呢，还是要通过高门槛的人民的复决，所以如果没有让人民普遍的参与的一个机制的话，其实我们非常担心这一波的修宪会无疾而终。那最后我再跟大家报告呢，其实在5月2号我们宪动盟就举办了一个宪改蓝图会议。那在场次第四，在第四个场次呢，我们也处理了2016处理人权保障条款之清单这样子的一个议程的。那我跟大家报告，其实当天呢，与会者是有达到一个高度的共识的。在扩充权力清单的部分呢，有100%的参与者肯定应该要扩充权力清单。在基本权力约束全国机关的这个议题呢，有100%的意见呢是肯定基本权应该要约束全国机关。在私人适用基本权的规定呢，其实有高达95%的参与者都肯定，第三人效力应该要纳入。最后在人权公约的定位呢，有100%的参与者呢都肯定的人权公约在宪法应该具有宪法位阶。那我的报告就到这边，谢谢。好，谢谢施宜翔副秘书长我们接下来请邱依林秘书长发言，下一位请廖福特老师准备。主席、各位委员，还有与会的各位专家学者代表，大家好，我是台湾人权促进会秘书长邱依林。那在针对今天的四个议程做回应，那个发表意见之前，我想要先回应一下前先的几位专家学者的一些意见因为我觉得刚刚有专家学者提到说，我国目前这样的一个修宪频繁的状态是有点忧虑的。可是事实上，我认为这样的一个讲法其实是跟事实有点不符合的。我想我们目前的这个修宪门槛这么的高，然后这个要修宪其实这么困难的一个事情，其实是非常严重的剥夺人民参与政治的这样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权利。所以呢，其实我们也认为说，在这一次的修宪当中，其实修宪门槛的降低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在这边想要回应一下刚刚的其中一位学者
这样的一个意见。那至于刚刚也有学者有提到说，其实这次的修宪应该要这个来着重一下这个政府体制的修改。我们其实就像刚刚义翔讲到的，我们五月二号就刚在这个立法院的群贤楼这边才刚举办过跟许多的各个政党的立法委员、修宪委员会的委员，还有各个民间的团体的代表，以及一些专家学者共同参与的一个民间所举办的修宪的一个宪改的蓝图的会议。那在这个会议中，其实大部分的人对于到底我们接下来要修宪，如果要讨论到要修改成什么样的政府体制，其实是没有太大的共识的。所以其实我们并不认为说在这个阶段就要直接去做这样的一个修宪，恐怕是并不符合，就是也不会有全民有一个很极大的共识出现。那刚刚也有这个专家学者有提到说说这个支持18岁降低这个投票的年龄的部分，可是却认为要把这样的一个降低投票年龄的部分要跟不在籍投票来做一个绑在一起的这样的一个挂钩的这样的一个动作。我们会认为这样的一个就是把它这样子怎么讲，就是我们会觉得说这样的一个把它绑在一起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其实并不是那么的恰当啊。因为其实不在籍投票到底是不是有需要透过修宪的这样的一个方式，还是说其实只需要透过修法的方式就可以来达成？我相信各位立法委员的智慧应该是可以判断出来，就是说这样的一个东西到底有没有需要去列在宪法里面。那其实在五月二号的这个宪改的这个修宪改的这个蓝图的会议里面，其实大部分的与会者都支持，因为现在目前的世界上大部分的国家也都已经把投票年龄降低在这个18岁这样的一个年龄上面，所以这个东西是非常极度有高度共识的东西，所以我们会认为说不需要把这样的一个东西要跟一个可能根本不需要去列在宪法里面的这样的一个事情把它绑在一起来做接下来的修宪。那以上是我们我对于刚刚的几位的发言者我们有一些不同的看法这样子。那至于第一个部分就是关于今天的主题上面就是说这次的修宪到底是不是应该要纳入一些新世代的人权保障清单，然后来符合当代的人权标准。其实我相信与会的现场没有人是否定这样的事情的，而我们作为人权团体也绝对是非常支持这样的一个事情的。那也同样的，在五月二号的会议上，其实大部分的与会者也都是支持这个事情的。那但是到底这个人权清单的扩充的幅度要到哪里呢？这个的确是就会有不同的版本出现。那但是我们觉得说，其实也就像刚刚义翔有提到的，就是说其实这个修宪的过程可能并不是只有一次就结束了，所以我们会认为说有可能可以先处理一些比较没有争议的部分，或者说一些比较急迫的部分。那但是我们会认为说一定要有下一个阶段的修宪，要把更完整的甚至是一个可以代表凸显出台湾的一些民主进步的人权的价值的一些理念，也都应该要在下一个阶段或者是下几次的阶段的修宪里面要把这些人权的清单要再放进去。那我觉得这些清单郑委员的版本其实也有提供了一些很不错的一些版本的还有条文的一些建议。那其实像等一下要发言的廖福特老师，他也本身有提供很多相关的一些条文，我们觉得这个都是非常值得去参考的。那其实除了这些之外，我们还可以参考像联合国的九大核心的这个国际的人权公约，它其实也都已经大概去凸显了说到底目前上国际上对于人权的一些基本的保障的范畴到底是在哪个部分。或者说像刚刚蔡志伟老师有讲到这个原住民的一些原住民权利的宣言，这个部分都是可以去参考。或者是像一些比较进步的宪法，比如说像南非的宪法，他们直接把社会经济文化权直接纳入到他们的宪法里面，而不是只有保障公民与政治权利的部分。或者说欧洲的人权公约，这些东西我觉得都是一些很值得台湾接下来如果我们真的有心要好好的把人权的这个清单做扩充，然后纳入到我国的宪法里面的话，我觉得其实可以有更持续的一些去参考其他的一些人权的或进步的宪法的一些就是参考，然后来作为未来的修宪的方向。那但是我们会认为说这一次的修宪当然也有它的急迫性，也应该要纳入人权的一些条款。那我们会认为说
就是说如果有一些没有争议的部分啊，比如说像十八岁的这个投票年龄，如果大家大部分的人都是没有这种反对意见的话，他其实就可以在这次修宪里面去通过。那或者是说如果像委员的郑丽君委员的这个清单里面也许比较没有一些其他的不同的意见的话，我觉得也有可能可以在这次修宪里面就可以先优先处理。那但是我们会认为说，其实台湾目前我国的不管是总统他已经批准了两公约，还有这个妇女的相关的权利公约，以及儿童权利公约、身心障碍者权利公约，这些公约呢，其实我们会觉得他们应该要等同于有这个宪法的位阶，不应该只是一个法律的位阶而已。所以这个东西我们觉得说，它的急迫性可能是还蛮必要。那其实如果我们直接把这些公约就直接纳入成为我国的宪法的一部分的话，我相信这可以解决非常多的一些问题。因为很多时候像比如说我们常常会遇到的一些集会游行的这个一些权利上面的一些争议的问题，我们觉得已经违反了两公约，可是事实上我们的法律、我们的法院却还会继续的以这样的一个其实已经是违反公约、违反甚至是违宪的这样的一个法律来去做判决，我们就觉得说，可能是应该要给这些国际公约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法律位阶，那这样子，这个法院才会直接去适用这些法律，适用这些国际公约的条文。那甚至像一些很最近这几年来，台湾有非常多的破迁的案件，如果说我们在我们的宪法里面也可以直接的去保障人民的居住权的话，那其实这个东西也可以解决非常多的争议问题。那甚至是台湾现在慢慢的迈向这个高龄的社会，那长照的问题也是一个很急迫要处理的问题。那所以如果说政府就是也可以把相关的一些要照顾人民的这样的一些医疗权啊，或者是这个健康权这些东西都可以纳入的话，其实是这个都是在国际公约的条文里面就已经有写到的。所以我们也会认为说，在第三个部分的话，就是说国际公约的这个位阶，它其实应该是要等同于宪法的，而且它应该要可以直接适用于到行政部门跟司部门的领域，这样子才不会让这些政府部门或者是私人的企业觉得说公约根本是一个只是参考用的东西，而不是一个需要被遵守的一个法令。那再来是说，我们会认为说，其实除了这些公约之外，其实蛮重要的一个台湾目前很缺乏，就是我们的政府体制里面并没有一个专门在做人权的这样的一个政府的机构。所以其实世界的各国，他们除了批准国际的人权公约之外，他们还会成立所谓的国家人权委员会，那再来去监督政府来落实这些国际人权公约的内容。所以我们会觉得说，这个事情这样的一个机制的建立其实是非常重要的。那最后一点呢，其实刚刚蔡志伟教授已经谈了很多了，那我们会认为说，在这一次的修宪或未来的修宪里面，如果要继续讨论原住民的权利的时候，应该要再去纳入更多原住民的原住民族的意见，然后让他们直接来表达他们的看法，而不是只是由汉人我们自己在这边讨论，我觉得这样子会有点可惜。谢谢大家。好，非常谢谢邱玉玲秘书长的发言。接下来请廖福特研究员发言啊，再下一位请张台林教授准备。主席、郑委员以及各位委员、各位先进，大家好。那今天我非常感谢立法院可以举办这次的公听会。那我个人觉得非常的难得，因为其实在立法院之前举过好几次公听会，可是终于难得举办今天有一场是讨论有关于人权的议题。那不然因为我个人觉得，如果说在这次修宪的过程里面，立法院并没有着重人权的议题的话，我相信是愧对于人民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宪法基本上它是两大个主题嘛，第一个是有关于国家跟政府的机构能够组成，第二个更重要的是有关于人民权利的保护。可是我们在这次修宪的过程当中，居然把人权是这么的忽略，也只有这么一场有关于人权的公听会。那我觉得个人至少就觉得说还有一场，不然的话是非常遗憾的一个情况。那针对这个今天所讨论的四个提纲的话，我想可能逐一的去回答它。第一个有关于就是人权清单是不是要扩充，以它的幅度如何？那我觉得我们应该先去思考几个问题。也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宪法现在所做的基本权的规范到底是什么？怎么样一个程度？如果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宪法1946年制定，然后1947年施行。那经过1991年开始后的几次的修宪，那修宪应该是对人权有某一部分的帮助。比如说，我们把三胞改称为原住民，再称为原住民族；比如说，我们把身心障碍者列入保护，然后把过去的残障者的名称改变，然后也包括我们对多元文化的一个尊重的一个情况。那可是各位大家都知道，经过这几次修宪之后，其实我们只会整了宪法增修条文的其中一个条文而已，而且我们把它冠成叫基本国策。
也就是这些国家一个基本政策也并没有纳入，严格来说并没有纳入基本权的一个情况。所以说我们可以说过去的修宪我们并不够着重基本权的一个情况。第二个，我觉得应该要厘清的是，法律对权利的保障跟宪法对基本权利的保障是有所区别的。法律对人权的保障固然可以 有所保护，可是如果没有纳入宪法基本权的保障的话，会造成相当大的伤害，因为有可能法律本身也可能是侵犯人权，却无法做违宪的审查。哦，这个我觉得应该要提倡的一个非常核心的一个概念。哦，那第三就回到，那我们在这种背景之下，我认为基本权应该要扩张。我个人提出三个方向来作为思考。第一个是大幅度的修改。那我个人大幅度的修改，我认为在我书面所面提到的，我认为应该有几个准则。第一个要完备性，第二个要符合国际标准，第三个要相关人权制度的一个配套。好，那在这个部分的话，比如完备性的话，大家都知道在人权的部分发展大概变为三个时代，三个世代。那这三个世代的话，我认为在我们现在宪法所规定的情况下是面临一个困境。第一个，第一代人权本身就不足。第二，几乎没有第二代人权。第三，几乎是从来不讨论第三代人权。在这种背景之下，我认为应该要把它做一个完备性，也就是说至少要包括两代人权，第一代人权跟第二代人权。因此我的提议是这样子，应该要有四个面向，也就是完整的基本权的保障的话，应该有四个面向。第一个是总则，包括人性尊严、自觉权、平等原则。那平等原则，如果各位看到陈耀华教授另外有意见，那平等原则不应该包括是形式上的平等或是直接平等而已，更应该包括实质的平等跟实质的平等，甚至包括法律人格的保障。第二个章节的话，应该包括公民与政治权。那特别我提到几个概念，比如说生命权，以及之前先进有提到的禁止酷刑。如果我们没有把禁止酷刑纳入宪法的基本权，我们如何去检讨既有的法律它是违反基本权的呢？我们又如何能够确认它是一个我们的做一个基本权的一个情况？包括比如说刚才所提到外国人的驱逐的等等的情况，参与政治，还有我们要提到的原住民自治权、庇护权等等的这些权利，应该要让第一代人权是完备的。那比如说第二代人权，它应该包括比如说对家庭的保护，我们刚才也提到了多元成家的概念，比如说对身心障碍者的一个公平对待，或者是甚至包括文化权、老人的权利、环境保护、消费者保护等等的，应该要把它纳进来。然后第三代人权、集体权的部分的话，我认为应该要进一步的去思考、考虑把它纳进来，这样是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基本权的保障。同时也包括必须要符合国际标准，那我觉得不用担心这个条约的问题。而在国际人权所讨论的是应该要把国际人权跟宪法基本权做整合的情况。其实有非常多国家在宪法规范里面已经把国际人权纳进来了。哦，它并不是把所有的条约纳进来，而只是把国际人权纳进来，因为宪法特别的部分是在人权的部分，它必须要把宪法跟国际人权基本的做一个整合的一个情况，才不会产生冲突的一个状况。第三个，我认为是要包括相关的人权保障制度，比如说我们要考虑的是有关于人权的法律的解释准则、人权的影响的评估、人权的指标、人权报告制度、人权经费的利润，因为这些制度才能够促使我们的权利实践更加的完善。那我觉得，如果这些情况都完整的话，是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人权保障的制度，这是一个我个人构思中最完整的制度。第二个比较这个制度的话，我个人会比较赞成郑丽君委员所做的一个提案。各位这边在评案也大概可以提到，就第九个提案。那我个人看起来好像只有这个提案真的是比较关注人权的。那我个人觉得非常遗憾。那我同时也再强调一次，如果立法院不在乎人权的话，我觉得立法院愧对于人民。好，那我个人如果说中等幅度的修改或扩增的话，我会比较赞成郑丽君委员所等等所提这个方案，然后做部分的一个调整。好，那第三个我认为说是属于比较小幅度的修改，万一我们在这次修宪的过程里面并没有办法得到这么充分的共识，因为它毕竟需要高门槛，其实我们都认为人权那是一个重要议题，可是或许我们要列完整的人权清单，它并没有完整的共识的时候，那我觉得或许我们应该要考虑把它最缩小范围，做最集中的一个情况。那各位可以看到我在那个书面报告大概有提到，我认为或许我们可以思考的一个方式是整合郑丽君等委员的提案以及宪动盟的提案，把它变成一个单一的条文，只有一个条文。这个条文谈三件事情。这个条文谈三件事情，哦，第一个是有关于基本权的拘束力，哦，那因为它听起来好像非常的基础，
非常的基础，可是却非常的根本。一个也就是说，基本权应该要拘束国家所有的机关，同时人民可以直接向公权力的机关去援引或主张。不然的话，它会变成发现一个状况，我们过去好像认为说基本权都只有在宪法课谈，那没有办法去真正的主张。那也包括比如说基本权应该要适用到私人之间。你说我们现在碰到一个问题，我们都好像只有对国家去请求，而没有对私人之间，可是却比如说在一个公寓大厦里面你受到侵害，可是却这大家都认为这跟基本权没有关系。这是我觉得第一项应该去讨论的。第二项我认为应该去处理国际化，就国际人权标准把它纳入国内法化。我刚才已经解释了，国际人权条约相对也是特别的，它应该要解决掉国际人权的标准跟宪法基本权的标准彼此的融合的情况，同时作为宪法基本权解释的一个准则。第三个我也认为应该解决的是建立制度，特别是有关于特别人权的评估、人权的报告以及设立国家人权委员会，这样才能够让基本权能够更落实的一个情况。那技术上我认为有两种方法，第一个直接修改本文作为宪法增修条文22条之一，或者是说宪法本文22条之一，第二个作为宪法增修条文的一个独立的条文，那我觉得这个技术上是可行的一个情况。最后让我提到有关于这个原住民的部分，我认为原住民族的权利保障最基本的一个方法应该设立专章，那次之的方法是刚才我们所提到的，让原住民那个基本法，原住民族基本法能够让它有宪法的地位，让用宪法授权的方式来保障原住民。我再强调一下，宪法有关原住民的基本权应该要跟其他的权利不一样，一个它是原住民族，同时应该有相当多有关于集体权利的保障的一个情况。好，因为时间的限制，就报告到这边，谢谢。好，谢谢廖福特老师的发言，谢谢。接下来请张台铃教授发言，下一位请陈秀慧副理事长准备。好，主席还有在座的各位专家学者，各位先进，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大家午安。我是政治大学张台铃张教授，我想首先非常荣幸的，那么能够参与今天这样子一个修宪里面，特别是人权的议题。那长久以来，我对于这个法国的问题，还有特别有关修宪比较政府这一方面，也都有一些这个非常的兴趣跟这个钻研。那其实过去还有好几场有关宪政体制我都很有兴趣，但因为我们在学校上课的关系，实在没有办法每一天都来参与。那我想今天呢，我想我的这个重点是两个部分。第一个，因为既然是过去那么我们国家修宪的，那么一直很谈到这个法国这个部分。那我想呢，所以我想我今天就特别就这个法国2008年修宪，那它其实也提供给我们一些很多的方向，特别是在人权的这个部分，人民的权益啊，我们用一个广义来讲。那第二部分我再特别用一些时间，就是把今天那个主要的议题啊，那我刚刚也会做一个这个呼应跟这个回应。我有提供啊这个书面的一个资料，请各位也可以顺便参考。那我当然不可能完全把它这个表达，那我会就是针对今天呢有关这个人权部分的这个议题提出就这个2008年法国修宪它的内容的一个方向，那么我把它这个重点式的提出来。当然内容里面我所提到的其实也包括了我个人，我们也希望就是在未来修宪有关人权，那么也可以作为一个重要的一个参考的依据。毕竟我想各位我们现在也都了解那么法国那么它在不管是在一个宪政制度，特别是民主法治这一方面的一个历史，还有它的一些制度都已经是可以说从某个角度那么也都是对于这个我们讲现代民主政治呢，也是一种具有非常的借鉴跟参考的作用。所以在这边也特别提出来。其实张老师时常也有开一个玩笑了，我想这个委员在这边他是留学法国的，平常那个法国没什么人重视，但是一到修宪呢，每个人都是法国专家啊。但是呢，所以但平常的时候呢，没关系，我们还是很孤独的，在这个坚守岗位。特别譬如说张老师，我想大概全台湾只有我写的法国政府与政治是比较经常规律，而且呢完全就是说这个而且是 update 的
那么所以我在这边也做一个小小的广告，各位如果有兴趣要比较法国的话呢，我的武南出版的2013年法国政府与政治啊，特别就是2008年修宪的那个完全新的修宪版，这里面它所具有的一些修宪的方向跟精神呢、啊、我是觉得我们在座的立法出工啊都应该要好好的参考一下，谢谢。那我想、啊、我今天就是有关法国它修宪其实有关人权的部分呢，可以请参考我的那个书面的第二页，它其实有关人权它都在做的啊。第二页包括我讲的那个第二点呢，有关人民与国会的提案公投，这也就是保障人民的参与政治参与的权益，它敢降低门槛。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谈很多门槛几分之几其实不重要，就你要参考一下我们降低，这是一个潮流。换言之，在任何修宪的这种议题里面，我们一定要把它降低，包括18岁，这个是一个潮流，我们必须要去这个遵循跟这个follow 的。那么另外呢，这个第六点呢哈，有关总统啊，等一下我会特别提到，总统得就个案行使特赦权。我们时常在修宪，我看很少提到这一点。我们一直讲总统有特赦权，总统有特赦权，但实际上他在这个法国最新修宪，就是总统有行使个案特赦权啊。好，这一点。那么另外呢，我想接下来我想再请各位参考第四页这个地方啊，有关这个刚刚那个廖福特廖老师啊，有提到违宪的这种审查。实际上，法国在2008年，他也特别、啊、针对这个宪法委员会违宪审查呢，增加了很多的保障人权与自由的这种的一个程序。换言之，我的意思就是说，他们其实在修宪里面有很多的相关的作为啊，在提升保障这个人权的。刚刚当然各位先进讲了很多啊。某某权都是用条列式的，但是我觉得基本上你的方向跟精神架构，那么我觉得这才是一个重点。那么特别是老百姓啊，也要能够这个了解啊，一个大的方向比他的那个列举完全列举，因为列举比较完。等一下我会做一个总结，在这边跟各位报告。那么接下来呢，我想第五页人民权益的重视跟落实这个部分呢，各位可以看一下，就有关这个法国人权这个部分。其实像第一个宪法它有增加了，他说法律应该有利于女男同等比例参与各项选举职务及承担专业与社会责任，这个我们也很少谈到啊，我就提出来跟各位参考。第二个宪法第四条增修啊，法律应确保多元意见的表达以及各政党和政团公平参与国家之民主生活与机制，这个就是什么政党法呀啊，政党它的经费的公平透明啊，像这些，也就是说你要把它列进去，那么这个宪法才比较符合时代的这个潮流。再另外那个，我们谈到原住民保障各方面保障，那么其实实际上我们也可以啊，加入所谓的第四点，我讲的所有区域语言呢、啊，都为法国的资产，对不对？你区域语言，你可以用这种比，就是说参考式的。那么另外一个，我在这边强调一点，还有法国他们在2008特别增加了一个。人民权益保护官，这个很难翻，但是它是用人为单位哈，作为一个机构。那么各位像那个廖老师也谈到国家那个宪政保护委员会这些啊，其实我认为你为什么不参考法国，就以人为单位下面设机构？我想这个东西法国它有很多的资料都可以值得我们参考，它就叫做人权保护官或者人权保护长。这个人他是主要的这个任务呢是在第六点呢。那么我看各位可以看一下，他就是。其实都包括了啊，那么提升并促进人民行政机关的这种良好的互动关系啊，还有呢，促进跟保障儿童的权利，还有消除各项歧视，推动人人平等，也就是它有一个以人为本的它的一个架构啊。这一方面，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我可以提供给各位，它其实有也网址，它整个的那个架有行政的架构的，并不是只有一个人啊。我想这一方面呢，都可以提过来。像第四点，我可以。跟各位稍微补强一下，就是监督并确保专业职业伦理，就是所谓的安全，就是就关这个警察这个执行公务的时候，那么老百姓权益被受影响的时候，也可以跟他申诉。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想在最后呢，在这边第六页的尾巴，我想在这边特别也针对这个有关宪政的体制哈。那我的观察是，法国哈，它其实它是具有这个内阁制的特色。我看到最近有一些资料常说、啊、法国 总统任命总理不需要国会的实质同意权，但是其实这个是有疑虑的。其实宪法是明定规定政府需要对国会负责，
他如果没有办法有多数呢，就很难执政，那么必须要运用这个解散权或者是倒戈权呢来化解。宪法虽然规定阁员不得兼任国会议员，但议员有一个自动递补制度，这个我也跟各位补充报告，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书里面都有讲，它是一个非常特殊的设计，我们都不了解，所以都忽略了这一点啊，也是我们研究学者大部分呢所忽略的。那么最后我想因为那个时间的关系，我刚讲到针对今天这个题目，刚刚我呼应这个廖老师的，还是用一个结构性的，特别是我们的宪法里面，刚刚郑委员有谈到最后修的有关世界人权宣言，有关我们已经签署的两个公民政治权利条约、经济授条，我觉得用一个概括式的列在我们的宪法里面，如果立法院还可以通过什么世界人权宣言、联合国发展宣言，这些如果把它完全纳入进去的话，用一个大的帽子。另外还有一个重点，我们台湾最重要的资产就是民主自由还有这个法治，尤其特别在跟对岸对照的时候，如果我们他们很多都没有加入哦，如果我们能够把这些统统摆入进去的话，用一个原则性的甚至加入，就是我们张老师常常在研究的欧盟的人权保障的那些基本条款加入进去，哇，我相信那个欧洲他也非常的高兴，那么全世界都会很高兴，用一个概括式的这种范围。谢谢各位。谢谢张台铃教授啊。我们接着请陈秀慧副理事长发言，下一位请邱世仪副教授准备。主席，各位前辈，各位专家，大家好。本席在这里哈，希望说这一次，2016年的修宪能分为就是两阶段，就是对于急迫性的，在能2016年哈，至少有三点，就是在多数国人有共识的条文，还有就是老百姓没有争议的哈，这三个条文哈先行修宪。因为时间很短促，所以我们必须把以前的五权宪法能够分成三权分立的做法，能够行政考试合一，还有立法监察一体。在阿扁执政的时候，监察委员没有选出来，我们的国家照常的运作，所以监察委员只是浪费我们的公帑，每年的预算是7.5亿，所以我们期待就是在组织架构里也不需要叠床架屋，能够达成我们组织改造，中央组织改造的很重要的一个里程，能够回归到三权的宪政架构里面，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我们很希望就是说能够让很多元的民意进入国会，能够让人民多元化的人民的声音被听到，所以对弱势或者是跨性别等等这些能够在全国不分区好的席次里面从5%降低到3%，好能够让这个得票的门槛降低，让比较庶民或者是一般民普罗大众都透过我们民意代表到处宣扬公听会之余然后能够产生新的公民意识，然后有能够选出各阶层的代表性的人物成为国会议员来发声。那第三个本席认为就是说我们从20岁能够降低门槛到18岁，这是一种国家进步的表现。那现在因为社群网络的高度化，非常迅速高度化。那以前从像我自己是从妇孕出生的，在性别被有投票权是历经过70年，从1840年到1920年代。从 Seneca Force 美国 Seneca Force 的这样的努力才
女人才会有投票权。那经过四波的运动，我们到了现在公民意识非常觉醒的时代，我们希望包括教育权或者是环境权、居住人权都能够进入我们这个范围里面。那现在全球有已经162个国家在执行18岁就有公民权，所以我们希望从20岁的投票权可以降低到18岁，这个也呼应台湾的这个刑法跟那个兵役法的权利与义务可以相符的，因为我们的刑法满18岁就必须负刑责，那就是把18岁当作成人来看待，也必须做服兵役的这样的呼应。但是对于23岁能否降到20岁被选举权，我们也是这样的主张啊，希望就是说，虽然新世代有很多新的课题，像现在对草莓族的不信任啊，或者是一直认为说靠霸族，或者是在家里的那个就是说都在虽然说他们比较心智成熟，那台湾在府城也曾经有16岁就成为大人的那个16岁就可以。就是变成是必须养家活口的一个态度哈。但是现在我们具备被选举权哈，是因为我们需要学习怎么样服务人群，或者是更多的社会历练，好能够有负责任的态度好跟能力好来为成为就是说代议士哈，成为别人选出来的。民意代表，那个李国修就是我们很大的导演李国修曾经讲说，他一辈子修的只有四个字，就是做人处事所以做人处事非常重要。那我们很期待，就是说从23岁的被选举权能够降低到20岁的时候那这个里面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结构性的问题是，长期执政的国民党它拥有很庞大的党产，让选举把它选举的文化常常因为要绑票或者是买票的这些恶习让选举被选举必须花很多的选举经费。如果这个能够结构能够打破这个不平等，能够他把党产交出来，然后能够让我们有更多的人不会因为说没有钱可以选举那我希望就是说这样的主张能够在明年六月就可以，如果可以通过，我们明年这个修宪就可以开始执行但是希望说未来的两年透过更多的民意来的收集，能够有第二阶段的修宪的达成。谢谢各位。好，谢谢这个陈秀慧副理事长我们接着请邱诗怡教授发言下一位请李隼成博士候选人准备。委员还有在座的专家学者还有一些记者朋友大家好，我是东海大学政治系的副教授，我叫邱诗怡。那今天很荣幸受邀第二次来这个公听会跟大家分享我的浅见。那我首先要开场的，我要讲的就是我比较感叹，就是上一场谈到的是所谓的宪政这个行政跟立法之间的关系那是非常热烈，然后记者也很多，然后很多的委员也都来旁听那或者是登记发言，可是这一场相对上就是比较冷清我其实蛮难过的，为什么呢？因为人权议题难道会输给所谓半总统制总统立法关系吗？好，那台湾这个部分还有很大的一个努力空间显然是这样。但是我同时也很感动，比如说我看到尤美女人权律师跟委员，还有其他的一些立委的这些助攻们呢，都坐在这边表达一些支持我这边也感表达我的敬佩。那我这边有我的发言稿
好，那基本上因为只有短短的还剩七分钟的时间，我就照本宣科的稍微简单的阐述一下我的想法。第一个呢是我们的人权问题哈，其实前面有提过所谓的这些原住民朋友们的权益的问题，还有他们的一个基本人权的问题。那我这边想要把所谓的外配外籍配偶的这个照顾跟证明的问题，把它提进来哦。那台湾因为我们从来就不是一个移民社会哦，那如果你说是的话，你跟美国比起来还差得很远呢。那么我们的这种所谓对于外来移民的态度呢，一直以来都是一个很空白的一个政策的呈现。所以呢，这一次的修宪呢，虽然说没有说很具体的案子在这个部分，但是我想可以借这个机会来去谈一下，其实我们的移民署的地位呢，不应该只有是警察权，它应该还有辅导权哦。这个辅导权呢，包括语言啊、适应啊，甚至家暴哦。那我现在所谈的呢，可能会回应到刚才那个李宜光律师所提的哈。如果说在宪法层次没有办法做到的话，其实至少我们在立法方面呢，可以藉由这样的公听会呢，能够让大家来思考，甚至能够付出行动。好，那过来就是说，我想要倡导，就是说我们的台湾的民众对于种族平等跟移民是资产这个观念呢，还是相当的薄弱啊。那当然，大家可以知道，我们台湾有很多的一些广告啦，或者是一些媒体啊，甚至会拿这个菲佣或拿印尼这些所谓的外劳来去做开玩笑的这个广告，我相信你们都有些拖把的广告什么的，像这样的广告在欧美国家看起来是不可思议的，在台湾可以变成是一种所谓的 entertainment 所谓的这种娱乐，这是不可思议的。那表示我们国人的种族平等观念是非常的薄弱，到现在为止还是非常薄弱。那过来移民哦，移民是资产，移民绝对不会是负担的。我就讲我们政府单位，包括很多的这一些意见领袖也说过很多这个种族歧视的话，比如说我们的教育部次长周灿德曾经说外籍新娘少生一点，我们的前立委廖本烟他说越南新娘呢身上有这个越战的余毒啊，因为这个生化的战争。我们的前内政部部长苏家全先生也说，大陆的这些女子在进炉收容期间只能洗冷水澡，他竟然说不用对他们太好啊。这个可以看得出来，台湾其实一个特殊的国家境遇之下，我们对于不只是对于对岸的这个人民有恨啊，二方面呢，我们对于这个所谓东南亚的人，其实我们是非常非常的我认为在观念上都是非常非常的有待加强的。好，所以呢，我在想说，我们的修宪或者是说我们在将来至少像刚才李宜光律师所说的，至少是我们在立法的时候，我们可以从这地方来去很深入去思考说，我们是不是应该有个宏观的具前瞻性的一个台湾移民宣言，这第一点。第二点呢，所谓的言论自由啊，那这言论自由其实在全世界有两种不同的概念。所谓的民主国家，言论自由是没有意见大家应该不会有太多意见哦。那这边所谓言论自由在宪法里面的规范，大家只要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宪法是拿来限制政府的，它不是拿来限制人民的啊。这是限制政府，不是限制人民啊。所以呢，言论自由这个东西等于就是限制政府不要去管制人民的言论自由。它还有两种观念，一种是所谓的美式的观念。美式的观念啊，基本上就是言论自由极大化。在美国，基本上你的这个诽谤罪啦，是刑事上这种起诉或者是刑事上的这一种判决几乎很难定罪。在美国，甚至你可以烧国旗啊，你可以像以前我们在美国读书的时候，我们常看到这些 call in 节目，这些所谓的草根的，有点像类似台湾中南部这些电台，他们那个言论自由的限度是甚至到仇恨性，但是都很难去把它定罪。但是这是第一种美式的观念。第二种德式的呢，是因为有希特勒的这个过去的历史，所以德国人对于言论自由的限制呢，是比美国人来高的蛮多，尤其是跟这个纳粹有关系，极右派这些行为或结社都有些限制。那台湾怎么走啊？我的意见是说，台湾应该走美式的。可是我等一下会说，因为我们台湾有特殊的国家境遇。因为我们对于中共有一个很特殊国家境遇，所以这方面的言论自由呢，大家可能要有一点限制。我必须要直白的这样说，包括我们这个过去的这个爱国同心会，跟其他的团体在101前面的这个冲突，我相信台湾因为有一个国家存亡的问题啊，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是可能需要有一些限制，包括它如果涉及到暴力，涉及到这种所谓推翻政府的这种意图的时候，这个是个非常小心。不过这要很注意，因为我们过去有这个威权统治的经验，所以呢，你如果仗着这个所谓国家安全来去对主政者所认为可能有危逮到国家未来的这种任何的组织或言行来做这个取缔啦，或者是处罚的时候呢，那可能有这条线呢，可能大家要思考一下。好，第三个是仇恨性言论，hate speech 其实台湾
一直到最近有一个小模特儿在台中嘛，自杀嘛，那大家才在谈这个议题哈。那其实哈，我昨天晚上花了蛮多的精神看一下全世界的修宪的趋势。目前全世界没有任何国家针对网际网路来进行宪法层级的讨论。可是哈，我这边提出一个我个人的浅见，我认为在未来，全世界的各国一定会就网际网路的这种使用跟它的精神进行所谓原则性的规范。虽然宪法程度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规范，但是在法律层次很多，比如说巴西，他们有进行一个所谓叫做网路宪法，但事实上他还是在法律层次去做修法。比如说美国，他有很多的州呢已经进行所谓的网路反霸凌法。那当然，我们可能把这样子的一个想法丢出来，然后这个在这个现场这边讨论，可能在修宪上有点点可能缓不济急，或者说可能思想还是不够成熟。但是我觉得大家应该要开始慢慢来注重网络这个世界。好，现在的这个年轻人哦，他们的假设说以后又开放这个不在籍投票，然后又开放这个可以用网络来投票的话，那我相信没有一个政党敢忽视这股力量啊。所以呢，我认为在网络上的问题是它一个仇恨性的问题哈，其实这涉及到所谓新媒体使用者的权利与义务。那我昨天翻了一下所有现在委员手上的这些提案，最近的还是我们主席郑丽君委员所提的这个17411号啊，他提到所谓的尊严权。那尊严权，刚才我们前面有教授提到说，包括生命权啊、人格权啊、人身完整权啊，哈。那还有我们林腾瑶我们的东海前院长他提到是说你要有这个对于网际网路呢这种人的自尊的这个权利哈，这个呢我甚至把它统称为所谓精神不受迫害的权利啊。好，那这个我认为因为将来呢它一定是一个潮流，那台湾是不是在这个部分，如果说我们现在修宪程式做不到，我们是不是至少在立法的部分请各位的立法诸公呢能够尽量推最后一句话，因为这些案子本身涉及的歧义性不大，所以只要能够出得了立法院，公投应该都会过。好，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期许。谢谢。好，非常谢谢邱诗怡老师哦。我们先补充介绍哈，抱歉，刚刚主席应该早一点介绍哈。李桂明委员啊，本院委员哈，欢迎。那还有我们徐少平委员哈，欢迎你。好，我们接下来请李隼成博士候选人发言。再下一位，请黄松立教授准备。主席、各位先进、张台老师，还有各位老师、各位委员，大家好。很荣幸能够再次的受邀来这边做有关于修宪、入宪化条文的思考。那当然，有关法国方面，张台老师是专家了。那么，如果我刚等一下我说错的部分，他请老师不吝指正。那么时间有限，我直接进入本题请下一页，谢谢。那最重要是修宪的时候，入宪条文应该考虑哪些特征？我可能看法是首先第一个要切实可以快速执行啊，才能够维护得来不易的宪法尊严，因为宪法实在太不容易了。那么你如果定的太多，期望越高，那你落实越慢，人民就只是为越失望，连带而质疑我们这整个政府体制的正当性。那么第三是应该避免过多政治宣示，因一事而事一例啊，因为很多。其实外国宪法也有这种现象，修宪的时候因为都是政党在修宪，所以都会把自己很希望的政策政纲都定进去。后面我会提到，就法国第四共和宪法就是这样的情况，跑出一大堆宪法前沿宪法有关人权的宣示出来。那么最后是应该尽量顾及平等原则。那么这一点可能跟前述几位学者的意见可能有点稍微出入，我们当然是可以讨论的。我们是认为身份种族应该尽量避免可以入宪化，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所有的你很多种族入宪，其实各个种族都重要，变大家都不重要，你资源永远都是有限的。你要去应该是要在保护的时候，在立法层次上，在预算层次上直接去落实它，是否是把它提升到宪法层次，变成每一个都是相同，那结果你每个都要保障，变成什么都保障不到，这是我们最担忧的。好，请下一页。那所以说，我们就直接看看宪法条文的借镜。那么这个第四共和，大家都熟悉第五共和，但是第四共和宪法前言很多人就比较不熟悉。那么我就举一个啊，它第五段，它说所有人都有工作的义务，也有获得工作的权利。
那么任何人不得因为种族啊、意见啊的缘故影响他工作的权利跟义务。这个条文定得非常的有意思，非常的好，因为每个人都会有工作的权利嘛，那是在宪法明定的。可是呢，现在这2014年第四季的这个失业程度刚出来，法国现在失业率高达10%，是比德国要糟糕的多啊。近十年来，法国的经济实力也大幅衰退。那么所以有这个宪法条文好了，保障大家都要工作，这个条文是现在还是有效的，还是有效的，还是受到法国的机关的适用。但是这宪法人权条文没有办法解决失业的问题，因为失业的问题是经济的问题，不是法律跟宪法能够解决的。啊，请再看下一页。那很有意思的是他第十四段，他说法兰西共和国绝对不使用绝对不进行以征服为目的的战争，尤其也不使用武力来对抗任何民族的自由。可是最有趣的是在第四共和期间啊，就1946到1958期间，还是在越南跟阿尔及利亚这两个地方继续使用武力来镇压这两个地方的人。所以这个宪法条文定了是定了，执行了没有？完全没有获得执行，不但没有获得执行，因此法军还惨败，那消耗了国力，是因此才导致了第五共和的产生。所以这些举这些例子是说，有些人权的条文、政策宣示性的条文，它是否能够达到大家都想要的目的？其实不见得，它会带来事实上带来更多失望，事实上我保护不周，只是让大家各为愤怒、失望而已。好，请看下一页，谢谢。那么我们就说新时代的人权标准好。那么新时代，我们举个例子，就是人人拥有住房是宪法权利吗？其实这个讨论非常多，在法国也是。那么我的看法比较另外一个面向，我认为这个不需要定在宪法里头，它更其实应该落实在立法层次。那立法层次，我举这最简单的法国公证人的例子，他是不动产交易所的角色，非常简单。大家看，就是他是在1803年就先有公证人制度，在民法制定之前就已经有了啊。就为什么？因为他必须要先掌握土地的资源，因为法国是把土地资源提高到这个国家的战略角度来看，因为他必须有土地，掌握地籍跟户籍，才能够动员国家资源来建设国家跟外国。打仗，所以它是比民法更先一步的施行。那在买卖双方都一定要在公证人处签订买卖不动产契约，是垄断啊，律师都不能做的。请看下一页。那么买方之后就把金钱交给公证人，而不是买方直接交给卖方哦，不是的。那这笔钱呢，在公证人的账户是存在公证人在设在法国中央储蓄银行里面的账户，受到国家严格的监督，所以国家可以掌握真实不动产的交易数额。那么公证人在这个账户里头缴交不动产交易的所有应该要的公法的税金跟规费之后，才能够交给地政事务所去办理过户手续，也就是说再把剩下的金额再交给卖方所以说各种费用都没有办法逃漏，买卖双方没有办法通谋把实际上这个高买低报没有办法逃漏税。请再看下一页。好了，那接下来这法国公证人就会建置网站，把所有全国各地的不动产的交易价格的大致数目，当然不可能是每一宗详细的数目，当然是因为是涉及到个人资讯保护的问题。他说大致的交易价格，每个区段，比如说巴黎二十个区的交易区段的不动产的交易价格都有上网公开，那么让这个不动产交易真正的透明化，那国家能够掌握真正的税捐。那么这个制度让不动产的这个是价格相对透明啊，那得以持续不动产的交易，那也让不动产的价格不至于过于处于人为变动波动过于剧烈，那这样子就可以想让拥有住房的人呢，就非常有帮助，能够获得正确的住房资讯，而不至于被垄断了。那这个制度完全没有进入宪法，在法国的法律层次就可以获得解决。我举这个例子是举这个立法例的实例啊，就是在实行上的实例来讲，就是说，比如说住房权，好，我们宪法制定住房权很好，理想很好，如何落实？如何落实？这是个很大的问题。难道只是建立合一住宅或者是提供租金吗？可能不只是这个样子。其实，在立法层次上有更多公证人，或是这是只是个例子啊，这个例子来作为实现各种不同其他的资本权的途径。好，请看下一页。那接下来就看到宪法保障对象，我很高兴在刚刚邱老师有提到，就是那么原住民或者说外籍配偶，我这边这个数字是从内政部的户政司调出来的。我们从2011年原住民的人数51万，那么2014年底就是2015年三月底54万，外籍配偶实际上是增高到50万了。所以其实这两个族群的人数是其实非常非常接近了，非常接近。而且像我常常在做法院的法院的通译，我现在就深深发现，其实我们的外籍配偶占所有配偶人数的1/4，而且只是越来越高。
站出的朋友，那这些人要不要保护、你说他这些人是外国人，可是他生下来了是中华民国国民啊，他是中华民国国民的母亲啊，他是中华民国国民的父亲，那要不要保护他呢？你说他是能够只是当作把他当作外国人 来定义吗？我想显然是不行的。那只是我只是举个例子说，好，你这些应该保护，他们应该保护，原住民很多人都需要保护，那么应该怎么去保护他？所以应该是在政策上做预算，做预算的倾斜，而不是只是说在法律上、做一个原都好制定出来，制定出来你如何落实，这是这个大问题。好，请看下一页。那结语，那说我个人是一直有个感触，说新跟旧跟好像老人跟青年、他是我们不要把它对立起来，他因为他不是个对立的矛盾关系，人都会老，人是青年啊，人也是老年，你保护青年就是为了保护老年，因为老年的造福照护的资金就是从青年来的，那当然啦、你照顾老年也是照顾青年，因为青年有一天也会老。那么，所以这如果说，所以说是不是新的项目要如何入宪？刚刚郑丽君委员的宪法条文修正宪条文，我觉得非常精彩。它很多是对于这个现行条文的不足的做补充。可是什么叫做新世代的人权？新世代人权首先界定就已经没有一定的话题。那什么是新？如果是这一批新，那入宪十年之后、二十年之后，下一批的新是否也要入进去呢？那么你不断的在追求定义什么是新，就已经吵翻天。什么时候再定进去又是个问题。好，鱼有啊，水有啊，要代议。那所以说，如果能够在立法层面、政策层面来解决的事，你就不一定要入宪。那么妥善解释宪法比修宪更为重要。就是修宪我们给了很多的目的，没有错，这个我们非常肯定。可是更重要是要落实。你要在国家预算很紧迫的情况之下，如何具体的落实，让大家真正用到老百姓身上，让老百姓有感觉。我个人认为这是修宪比较重要的议题。谢谢。好，谢谢李准成博士候选人的发言哦。我们接下来请黄松立教授发言哦。那黄教授发言完后，我们十五位受邀的学者专家第一轮的发言我们就完成哈、那接下来就会请我们本院的委员发言。那我们登记的第一位是游美女委员哈、请准备，谢谢。好，谢谢主席各位在座的委员跟专家大家好。那我今天代表人权公约施行监督联盟来发言。那本公约十分赞同在这次的修宪呢应该扩充人权保障。那我们认为应该要支持权利项目的跟内涵的扩充，那我们也支持人权保障机制的充实。对于前者我们非常赞同郑丽君委员所提出的人权清单的版本。那我们认为该版本已经扩充了多项权利，包括集体劳动权、禁止酷刑、环境权、教育权、文化权，好，这是我们十分赞同。但是我们还是要提一些其他的意见。第一个，我们本联盟认为，我国基于人性不可侵犯的理由，应该要明确的保障生命权，并且废除死刑。那第二个，我们认为说，在宪法当中应该要保障居住权。那这个涉及政府的尊重、保护跟实践的三层的义务，那可以参考南非的这个说法，在尊重的部分，我们认为说可以这样写，就是人民享有安全、和平、尊严的住房的权利。那第二个，政府应该采取立法及其他措施，在资源许可的情况底下达成此权利之逐步实现。第三，不可将任何人从其住宅驱离或拆毁其住宅，除非有周密考虑之后的法院命令，那不可立法容许任意的驱离，这是我们对于居住权的一个建议。那另外我们有一项建议，就是说在这个我们所提到的各项权利当中呢，我们都没有去提到一些特殊的族群，例如说身心障碍者，他们在行使各项权利的时候都需要额外的保障。因此我们建议说可以效法德国基本法第三条，在法律前人人平等的这个条文当中，他们有一项就是说任何人均不得因为身心障碍而受不利待遇，这样子的说法可以放在我们关于平等权的这个说法当中。好，那我们认为现在的这个版本当中比较缺少的是我们对于这个参政权的一些扩充，因为我们现在的这个宪法第十七条人民有选举罢免创制复决之权，以及第十八条人民有应考试服公职之权，算是我们对于参政权的一个条文。但是本联盟建议应该要参考公正公约第二十五条参政权的部分，他的说法是每个公民应有下列的权利跟机会，那不得受到歧视。那他这个权利机会指的就是说直接或经自由选举之代表参与公共事务，所以
广义而言，它是一个参与公共事务的一个权利，因此我们认为政治权呢不应该只限于选举、罢免、创制、复决，而应该被理解为参与公共事务的一个整体的权利。那这样子的权利呢，特别是应该要涵盖政策形成跟执行的所有的阶段。那在政策尚在评估的阶段，就应该要公开政府的资讯，凡是牵涉人民的权利者，均应主动征询权利受政策影响的民众，让他们参与意见。好，那我现在举几个例子，为什么我们在国内的参政权是不完整的。第一个，我们的政府在资讯公开的部分呢，仍然有任意的成分。在什么时候公开呢？有很大的一部分呢，是决定在这个行政的这个部门里头。第二点，我们现行对于参选的保证金呢，对于经济弱势跟经济的弱势跟年轻人的参政呢，造成阻碍。第三点呢，我们目前对于选举的经费的来源跟上限呢，规范得很松。那我们这样会造成说，拥有经济资源的政党跟个人，可以借由影响媒体或其他的方式，造成不公平的选举。那我们同时呢，对于公费选举的制度呢，也还没有真的很去仔细的规划。第四点呢，我们认为参照这个人权委员会对于公正公约第25条的解释，正好是第25号一般性意见，他们认为说应该要有独立且中立的选举的监督机制。那我们现在的中选会呢，依他的办法，所有的委员都是由行政院的院长提名，然后经立法院同意后来任命。那我们认为说，人民要行使直接民权的时候，或者经过民意代表来行使，通常它的争议点就是由行政部门它的政策所引起的，例如说我们的核四公投。那么如果说由行政院长来提名中选会的委员呢，它其实有违中立的原则。那第五点呢，关于积极性的措施，例如说身心障碍者予以名额的保障，或者是在经费协助，或者对于经济弱势地区和族群协助推动公民教育，并以其他方式主动消除他们参政的障碍。那这一些呢，都是我们目前达到公平的政治参与的时候的一些障碍，那也都是我们目前所有的一些争议。那我们认为说，如果把平等的参政权这样子的概念写进我们的宪法的时候呢，可以希望说我们的这个大法官呢，可以做出一个更贴近民主原则的合宪性的解释，然后据以产生法律跟办法。好，那我们认为说，保障公共事务参与不只是维护人权，更是促进社会正义的一个必要条件。那我们具体的建议是说，参照公正公约第25条规定，所有的人参与公共事务的权利一律平等，或者参考德国基本法第33条之一，所有人均享有同等之政治机会与责任，或者参考瑞典宪法第二条第五项，公务机关应提升所有人达到参与和社会平等之机会。那这是我们的建议。那另外关于第二个部分，就是说本次修宪我们认为应该处理的事情是什么。那我们认为说，应该要来优先处理的是人权保障的机制，包括国家人权委员会。那国家人权委员会在国内有一些反对的意见，认为说它跟三权或者五权分立的这个架构呢有一些汉格。但是我们认为说，国家人权委员会的功能呢，其实并不会有所冲突，因为它主要的功能，第一个是接受申诉进行调查，但是它的调查的目的跟一般的司法或监察的这个调查不一样，并不是要去对个人就责，而是要去了解说目前的政府的法律跟政策是否违反人权原则。所以他的这个调查跟我们其他的调查的这个机关的职权是有所区隔的。那第二个功能是去提供教育，散布人权的观念跟升植人权文化，那这也不是监察机关所可以负责的。那它的第三个功能是作为政府跟公民社会在人权议题上面的桥梁。那我们希望说，在这个国家人权委员会的委员当中呢，有半数是必须来自于民间社会。那第四个呢，
国家人权委员会可以作为国内人权规范跟国际人权标准中间的桥梁，因为我们的两公约施行法规定说违反公约的这个国内的法律跟命令必须要去调整嘛。那怎么样叫做违反呢？我们认为说应该要参考国际的文件跟案例进行深入的比较哈，所以这个国家人权委员会就可以适当的扮演这样子的功能，所以它的角色呢是不可或缺的。那在第三点呢，我们本联盟主张说经过国会通过的人权公约应该享有宪法或只限于宪法而优于其他法律的位阶。好，谢谢。好，谢谢黄松立教授的发言，也再次感谢以上15位受邀学者专家的发言。那接下来我们依这个委员登记先后次序来请委员发言，首先请尤美女委员发言，那第二位请李桂明委员发言，那每位委员发言时间3分钟。主席和我们在场的委员以及所有出席的专家学者，大家午安，大家好。今天已经是我们立法院修宪委员会的第9场的公听会，已经我们的公听会已经即将进入尾声。那在即将进入尾声的时候呢，才排入这所谓的人权保障的这个条文。那当然呢，我们也知道说，事实上宪法它其实是人民写给国家的一个情书，所以呢，这个宪法里面对人民的一个基本人权，因为宪法是人民基本权利的一个保障书，所以基本人权其实是最重要的。那今天呢，也听到我们各位的专家学者呢，其实也都提到了这些的应该纳入哪些的一个基本的人权。那我们最近呢，今天的报纸呢才提出来，就是这个南非的大法官阿尔比，就是我们的这个唐奖的得主，他对于说，为什么很多重要的场合里面都看不到女性，所以他对我们台湾的性别的平等感到忧虑，他觉得非常的不舒服。所以这里呢，让我们觉得说，台湾一直在讲说我们的这个性别平等、男女平等，可是事实上你会看到说那个资源的一个不平等。因此呢，对于在宪法里面如何让性别的一个实质的平等能够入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本席建议呢，在这一次的人权宪章里面，应该让这个所谓的实质平等、性别的一个实质平等呢，应该要入宪。因为对于性别的一个实质平等的这一块呢，其实大法官会也做了一些的解释，所以我们应该把它入宪。那第二个呢，就是对今天刚刚也当很多人提到的这所谓的这个宪法呢，应该要怎么样让它能够被积极的一个实现。所以对于宪法的一个积极实现的这些的条文呢，也应该要把它呢放进来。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我们大家也看到刚刚也提到了，就是对这些的，比如说这个身障者的权利，或是这一所谓的刚刚有人提到这些的移工或是这个外籍配偶等等，那还有原住民，那当然原住民呢应该要另外列专章，因为原住民有各种的他们的一个不同的文化等等，这些教育等等各种的人权。那同时呢，也提到了就是应该设立一个专责的机构，那所谓国家人权委员会，让它能够让我们的这个基本的人权能够真正的被落实。那同时呢，今天呢也有人提到了，就是如何把这个所谓的反抗权能够把它入宪。那对于这些的东西呢，我想今天各位都提供非常宝贵的意见，那这些也可以作为在这一次的人权宪章的时候呢，怎么样去把它列进来。那同时呢，在这里呢，在这一次的这个本席还有这个政立军委员的版本里面，也都有提到说如何把这些的就是让它有一个概括性的，把这些就是人权的这些的就是说公约的这些的条款，能够让它等同于宪法，而且呢，能够让它能够对这些呢，能够对就是让它变成是一个直接的一个权利，让它可以让人民可以直接援引。所以这些一个概括性的一个规定呢，也都应该要把它放到宪法里面。那当然最后一个就是是不是应该要把这个所谓的宪法诉愿这个部分呢，把它直接的入宪，就是将违宪司法审查有抽象的审查呢，把它改成为具体的审查，那这样的一个东西呢，能够把它入宪。那以上，谢谢。好，谢谢尤美女委员的发言。我们接下来请李桂明委员发言。
主席还有与会的先进朋友们，大家午安，大家好。因为时间很宝贵，只有三分钟哦，所以我会讲得很快。非常感谢前面学者专家发表的意见，其实很多的意见呢，其实我也深表钦佩啊。那针对今天的题目里面，我有一个第三项的部分呢，我想特别请教这个与会的专家朋友，如果有机会的话，在今天能够让我知道，如果不行的话，在会后也很欢迎啊。是针对什么呢？就是今天的第三项的部分就提到的，就是说对于国际公约的部分位阶是不是该等同宪法？我刚在前面听到与会的专家朋友们提到说，它绝对不应该等同宪法哦。其实我也蛮赞成的哦。但是我们都知道，宪法是在法律之上，但是条约呢，究竟它不等同宪法，但是它是不是应该优于法律的规定，国内法的规定？我们看了一下这个国际间呢，第一个是关于就是说内国法会优先的部分，比如说像英国。英国的部分呢，它里面提到就是说，如果你没有经过国会立法的话呢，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它跟国内法有抵触的情况之下，英国是规定就是说国内法是优先的。但是我们有看到国际间也有认为条约是优先的，比如说呢，像美国的宪法，像德国的宪法啊，然后像法国的宪法，像荷兰的宪法，我就时间关系我就不逐一念啊。但是你从里面都会看到，比如说美国说条约呢是最高的法律，比如说德国说呢它是优于法律，比如说法国说呢它是高于法律，比如说荷兰说呢它是说如果有冲突的一个情况之下呢它才不予适用。但是我们讲除了一个是英国是内国法优先，美国、法国等它是条约优先，那我们看到也有在宪法里面讲得不清不楚的，比如说像日本讲到呢，他讲说条约的部分呢跟国际法呢应该要遵守。台湾部分呢更有趣了哈，台湾部分我们看一下宪法141条，它里面讲说啊，他说我们要尊重条约，他没有说遵守啊。日本的部分他是讲遵守啊，台湾部分他讲说我们要尊重条约以及联合国的宪章。但是我们今天的题目并不是只有单纯的条约跟宪章，今天我们的题目是国际公约哦，是国际公约。所以我想请教的就是说，今天的题目里面提到我们将来在修宪的部分，我也有这样的疑问，到底我们在修宪的时候呢，我们条约的部分，我们的位阶到底是要摆高于内国法，还是是说等同内国法，还是是说其他的低于内国法的一个情形哦？所以这个地方是我需要请教这个学者专家。那只剩下几秒啊，我提到的就另外一个问题呢，是因为我们今天提到的签署啊，我们如果看到其实两公约台湾当时是签署了，可是台湾并没有完成它后续的程序，也就是说台湾签署之后还没有经过国会的一个批准，然后再送回联合国。因为在1971年的时候，我们两公约是在1967年的时候签署的，1971年的时候我们退出联合国，所以两公约的部分呢，基本上面来讲我们并没有完成它的一个程序。但是我们该不该遵守呢？因为按照我们现在宪法的规定上面来讲，我们说我们尊重条约、哦、我们尊重条约。所以这个部分来讲，就是说单纯的以签署啊，因为我们知道宪法是基本大法，将来我们在用字遣词上面它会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这个字应该要怎么样子去用，我要特别请教我们的与会的这个学者专家。另外呢，有一个台湾的现状呢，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台湾的政治环境特别的一个情况之下，有很多的这个条约，国际条约或者国际公约的部分，基本上来讲你要当缔约国有时候事实上是有它的一个困难度啊，这是一个政治现实，我们不能够欺骗自己的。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目前本院的一个解决的方法，比如说我们像王玉明委员啊，或者杨玉兴委员啊，他们在提到这些儿童权利保障公约施行法，他都是透过仿照国际的条约把它直接纳入国内法来修正，就有点像英国，类似英国的情形。像我们的杨玉兴委员也是一样，对于身心障碍权利公约施行法，他也是把条约的部分呢直接翻过来、透过内国法的一个方式呢来解决目前我们国内所产生的一个困境。那这些部分呢，其实我想就像我讲，
宪法它是一个基本大法，它的用字遣词，它的概念，什么样的概念应该要纳入，什么样的概念可能要用法律的规定来规范，这一部分呢，我们还要特别仰仗我们所有与会的参与公听会的学者专家，给我们一些你们宝贵的建议，可以作为我们日后修宪的一个参考。以上，谢谢。好，谢谢李桂明委员的发言哦。那登记发言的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我们现在进行第二轮的发言哦。那我们学者专家每位发言时间是五分钟哦。那我再补充宣告，李桂明委员另有补充的书面意见，我们一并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哈。好，我们现在就请我们学者专家代表进行第二轮发言。好，我们首先先请廖福特老师。首先我非常敬佩李桂明委员所提出来的问题，我个人对这方面比较有兴趣，所以说我上台来那个表达我个人的意见。第一个问题是有关于条约跟人权条约的区别，那我个人觉得应该要做不同的看法。那条约的在宪法地位的话，我认为应该确实要厘清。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现在的宪法概念是这样子，我们在宪法141条说我们要尊重条约，可是我们的大法官4-329号告诉我们说，如果条约经过宪法程序的话，它与法律有相同之位阶。好，那由于法律有相同位阶之后，又产生更严重的困扰，如果是相同的话，那学理上就会有开始不同的诉说，比如说有后法优于前法，特别法优于普通法，或者是法律冲突论。到最后，我常防法律学有时候开玩笑，有甲说、乙说、丙说，可是人民听起来都是胡说，完全莫衷一是。所以我认为没有错，李委员所提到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我认为应该要处理条约在宪法的地位。好，那刚才李委员已经提到了非常多的国家的一个界鉴，那我个人的想法是应该比较参照欧陆国家，因为第一个我们不是英国，因为我个人虽然是留英，可是我们不是那个非成文宪法的一个国家。好，那其实我们也不太比较，不见得是美国那个系统，我比较会比较倾向参照欧陆的系统，在宪法明文规定条约是高于法律的位阶，以让我们的法律秩序能够跟国际接轨。那特别是个重点，如果假设我们从法律观点来看，我们要跟国际接轨的话，我们的法律如果不能够跟国际条约接轨的话，那很显然不能够达到跟国际接轨的概念。好，那第二个部分，我认为说人权条约应该不同的处理方案。那为什么呢？因为宪法非常大的一个区块是有关于人民权利的部分，这我刚才提到过了。那所以说，如果我们愿意去看的话，有非常多的国家，除了这些反而是传统的国家之外，有非常多的新兴国家，它在宪法里面明文的规定，在宪法基本权跟国际人权条约的整合。那这个也是我们刚才所提到，为什么我们希望能够在宪法规定里面，能够把基本权跟国际人权条约做整合的情况。它包括两个部分，第一个，你要让国际人权条约的实质规范进入到有宪法地位。第二个，你在做宪法解释、基本权内容解释的时候，必须要去参酌国际人权的标准，这才是它能够完整的一个状况的一个情况。好，那所以我就觉得应该要这样的处理。那李委员提到另外一个问题是，也是非常非常严肃、非常非常重要的问题。那这个我觉得跟我们的国家地位有关。因为我们现在有非常多的遗憾，就是说在我们想要跟国际人权条约接轨的时候，我们通常发生一个状况，我们有可能没办法去签署，可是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立法程序，不管叫它批准或者是加入，可是我们却又不能够存放到联合国秘书长那边。那所以说对我们来说的话，从严格的国际法观念来看，一个国家如果不能够存放的国际条约的话，它应该没有完整的去处理掉条约的程序。照道理，就算你国家宪法有规定的话，依然无法使条约有国内法的地位，因此我们才会使用这种施行法的模式。也就我们严格来说，我们让国际人权条约有国内法地位是施行法，而并不是因为条约法的概念让它这个施行法。所以你刚才提到有部分我们是只有施行法，可是却没有批准或者是加入人权条约，那这个我觉得是因为我们国家的困境。那我看一下，当我们面对这个困境的时候，我们就应该要寻找出自己解决的方法。因此，当然比较好的方法是说，我们同时把条约跟施行法同时送到立法院来审查。那可是，如果有些意外的话，其实施行法变成是取代的一个特别方法，来让
来让国际人权条约有国内法的效力。好，那因为还有点时间，让我再补充其他的一个意见。哈，那因为各位其他的先进大概有提到几个概念，比如说新住民，或者是我们说真的外籍劳工。那我就延续这个议题。那我延续这个议题，我想要讨论三个我们所要讨论核心的问题。第一个，我们说基本权到底说的宪法基本权是什么？第二个，为什么我们要把国际人权标准纳进来？第三个，我们为什么要让基本权有私人的效力？请各位设想看看，如果你要保障新住民或外籍劳工的话，我们并如果没有把一个真正的平等权或禁止歧视原则纳入，同时要包括哦，禁止对外国人或他的出身或等等的歧视，这才能够去保障新住民跟外籍劳工哦。所以说，它真的是立法就可以完全解决的原则吗？恐怕不是那么完善吧。如果我们不能够起码基本权里面那么确定的话，那可能立法搞不好我可以脱钩哦。各位应该有听到对于外籍劳工工资的脱钩，你认为它是不是一个保障？如果我们宪法没有保障基本权的话，那很显然的我可以全盘的脱钩，我甚至可以立法让新住民和外籍劳工的待遇更低，假设我没有宪法基本权的概念。第一个，所以说假设我们没有国际人权的概念的话，那很显然这个标准也可能会遭遇刚才所说的那个状况，我们可能把这个权利的保障的标准是完全的脱钩的。好，第三个，如果我们没有基本权私人效力的情况的概念的话，请各位设想看看，各位已经看过两个社会新闻。第一，有个餐厅，他写了一个外籍看护工的餐。如果宪法基本权没有私人效力的话，你可以想想看，这是我个人的餐厅，我难道不能这样写吗？可是各位认为这样子对吗？第二个社会新闻，有一个社区写着本社区禁止外籍劳工进入。这是我们的社区啊，如果是个私人所有权的话，为什么我自己不能够决定吗？可是各位觉得这样合理吗？那所以说，它牵扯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权利基本权的概念，基本权必须要有所谓的私人的第三人的效力。如果没有这个效力的时候，我们如何去处理这个问题？假设这个社区非常非常的坚持，为了维持我社区的高尚跟情操跟清净，我就是禁止外籍劳工进入，我这样的一个可以秩序啊，为什么不可以呢？所以说这个是核心问题啊，要有基本权的概念，要符合国际标准，要能够有私人效力，我们的基本权才能够完善。谢谢。好，谢谢廖福特老师第二轮发言。我们是不是还有哪一位？好，张台铃教授，请。好，谢谢主席啊。我稍微回应一下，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有关那个刘委员有提出来位阶的问题啊。法国还有欧洲欧盟国家那个条约啊，不可能是等于，不可能高于那个所谓的宪法或国内，因为它的条约都要经过立法院同意，无论是国会同意或者是公投同意。举个例来讲，欧盟条约，我们现在有讲欧盟很多，所有欧盟条约通过了以后，它不但要经过国会的同意或者是公投的同意，看国家，另外呢，它还要必须要经过在设定在宪法里面，比如说法国2008的修宪里面，它都有修改的那个欧盟的专章，任何一个国家都要这样子的，所以包括最近英国的话，它未来还要处理很多的问题，所以跟委员报告一下，那个所谓的国际条约，它还是要经过那个立法院的，所以不是很就是说很粗糙的，就是说它是高于什么宪法，是这个问题，所以我想补充一下，另外那个第二点有关这个女性参政啊，刚刚又谈到那个南非那位先生讲的女性参政，像法国我们要做的话，这个其实是民主的另外很多的阶层。法国它最近也就是刚刚我谈到那个有一条修宪，它要鼓励这个女男同等比例啊，那它现在在地方落实地方选举，它用这个比例的这个制度，在名单出来的话，要一定要一个男一个女，一个男一个女啊。最近上个月法国才进行地方我们讲的县市这个选举啊，就是用这种方式，它也是经过宪法里面，所以它要做这些法律去做。换言之，法律上面它当然都是原则，可是你要还是要去把它这个落实的。所以也许将来我们台湾也许可以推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那么落实地方的选举先，它现在中央还没有。那么各位都谈到我们的选风很差，那你透过地方的选举让这些男女一定要平等的话，可能就会改变了那种所谓的不好的这个选举风气或是这个贿选的问题啊，那么这样子才有办法这个挹注所谓的法律平等的问题。
那么最后一个问题，我想还有一个观念，就是在于说，我刚谈到很多人权的一些代表团体啊，那么强调一些提出很多人权观念，我觉得，可是，在目前的话，大家还是忽略我建议那些呼吁人权团体的话，比如说我举例死刑的问题，这些人权团体应该要强调死刑，像法国，他也走到最近2008年才走到死刑入宪，废除死刑入宪。换言之，这里面也都是我讲的，你可以参考别的国家别人的民主经验呢，他们都是一步步这样走进来的哦。所以他当初也是一个所谓的法律嘛，对不对？可是他当他推到一个极端，包括欧盟所有的国家，他们都希望比照法国推动死刑入宪，废除死刑入宪。抱歉，修正一下，废除死刑，也就是任何人不得被多剥夺这个生命。宪法第四条前言就开始补充，所以我想这些的东西啊，我觉得还是透过我们比较先进的国家，我一直认为我们做一些比较，当然你也可以讲什么韩国、马来西亚都可以比，但是你还是要比较德国呀、法国呀、英国哈，那这样子才会让我们的民主法治比较毕竟走得比较成熟而且长久嘛。因为你如果说动不动比一些个案，我跟各位顺便还有时间报告一下俄罗斯的民主。假设你现在一直用俄罗斯的这个 model 的话，你会遭遇到欧盟很多国家，他说对你会很感冒，因为现在欧盟这些国家，他们对于就强调所谓的基本人权保障最好的这些国家，他们对俄罗斯的这种的一个民主制度，尤其普丁引导之下的，他们认为都是扭曲了民主。所以为什么欧盟现在跟俄罗斯的关系都非常紧张？我跟各位委员报一下，其实我们谈宪政，我们谈民主，我们讲政治制度，其实它都跟国际关系啊环环相扣的。为什么乌克兰的问题那么紧张？为什么俄罗斯的跟欧盟关系这么紧张？也是一样的道理。他因为最主要是很多的欧盟，他希望推动很多的基本的价值、人权的保障各方面，他们认为俄罗斯普丁执政之下并没有把它好好的落实，一直用一个所谓的我们讲的这个帮派的这种统治的方式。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他那个欧盟里面也一直对乌克兰的问题非常谨慎，他不愿意这个让普丁啊这个全拿，那么他也采取比较一些谨慎的做法。虽然欧盟他能力有限，但是呢他毕竟在这方面他们有他的一些基本的。为什么？我想这个刘律师在这边就非常清楚，当我们台湾一有执行死刑的时候，欧盟首页马上就提出抗议了，但他不是针对我们，而是针对日本、美国都是一样。可是我们应该还是在利用这个时间，我刚刚讲的，谢谢各位给我这个时间补充一下我们有关死刑的问题。虽然也许我们还没有到时空的这个解决背景，可是还是要提出来，特别是人权团体的议题，你应该你支持，如果你支持费，你应该还是在这里面应该要把这个议题提出来。谢谢各位，报告完毕。好，谢谢张台铃教授第二轮的发言。好，这个李准成博士候选人，请。主席，各位先进，有关于刚刚条约的事情，刚刚张老师已经说了很非常的明白。其实在欧洲大陆在法国地区确实是这个样子，就是他的条约他一定要经过国会的批准，所以他是等同于国内法的。那所以这也造成他一个他的国会的工作非常繁忙，因为法国所签订的条约非常的多，所以他国会的工作时间有一半都是在通过条约。所以他的国会议事规则也定得很清楚，说只能够讨论啊，只能够表决通过啊，通过或者拒绝或者延缓，不能够逐条讨论，他只能够通案表决，这是法国的制度。那么有关行政命令方面，其实欧盟很多训令，那么他欧盟很多训令在欧盟执委会规定出来之后，必须再经过各国的政府，就是我们的行政院啊，再转换成行政命令再颁布出来，所以都是施行细则，讲穿了都是施行细则。因此我们很多就是我们都会讲说是好像条约到高于国内法，恐怕这是个伪命题。在欧洲大陆的国家，起码在法国就不是这个样子，而且我们要注意，法国是国际性的大国，它是有真正的那个五强否决权之一的。那德国因为这么规定，它是有特殊的环境背景，它自己是否真的愿意这样做，我看也未必，因为它其实很多很多时候也开始要挣脱基本法的架构了。你看它这次在乌克兰的发言啊，他就直接跟法国人跟法国总统直接合作，绕开英国、美国，直接跟普京谈判，因为他很清楚。乌克兰这问题不解决，下一步上火就烧到波兰跟德国了。所以他为什么？他德国要派兵啊？可是按照以前的德国人观念，德国人不要出兵啊。那德国人现在出兵了，
所以他的东西他一直在改啊，有的是以前是这样，左者为是，今者为非。我们要特别注意，其实各国列强都有他最高的外交跟国防利益，外交跟国防利益的解释，对于宪法的解释就会时刻的不同。所以我们似乎不疑着就是就是拿着好像一个通用的概念，它永远不变。其实不是的，各国列强都有他相当重视的。国家最高利益来解释他的宪法，这是他们真实的宪政运作。我必须就是很沉重的提醒这一点。那第二，那有关于不过这种国际人权概念，其实我很赞成廖福特老师的说法，就是说，你没有国际人权概念，那你可以制定一个这个基本工资脱钩的外企劳工的法律，没有错。可是如果说我们立法院的那个委员们没有这种概念，就直接制定这个法律，我觉得也还应该不太至于吧。那如果说立法院真的这样制定，那只能够说是悲哀了。所以因此在这种。估计门权还没有通过之前，其实就已经可以执行了，不是吗？那其实，所以也就是说，共同遵守基本法、基本人权的共识跟概念，其实比立法还要立宪跟立法还要更重要。因为其实现在就可以做了，你现在就可以制定相关的法律，就可以通过了。为什么一定要等到时候这个国际基本权整并入基本人权的时候，我们才来做？其实不用，现在就可以做了。那也就是说，缺乏概念跟缺乏共识，其实是我们今天的问题，而不全是在于立法论的问题。那么再来就是说，有关于很多外国宪法都会制定就是国际人权国际人权跟宪法的结合等等，其实非洲很多国家宪法就是这样做。那可是特别是那个阿拉伯之春之后的宪法，突尼西亚宪法、埃及宪法都有这样做，但是。我们必须很沉痛的说，其实啊，外国西方列强各国对待这些宪法的态度是前后不一的。为什么要这么说？5年前阿拉伯之春刚爆发的时候，突尼西亚刚爆发动乱，结果当时的法国内政部长就在国会质询，那然后问说：“你法国应该怎么办？”他说：“我们呐、要派警察去帮助突尼西亚现在政权。”外交部长公开，内政部长公开这么说，因为为什么保护突尼西亚当时现存的腐败政权是符合法国外交利益的？这是很现实的问题，各家的查议事记录都有，但是他逃不掉。隔天这句话果然就被轰了。可是他被轰了之后，他认为他没有错，因为他说这是我们法国国家利益之所在。好了，所以说，有关于那他现在这些宪法的制定，很多法国记者都参加制定。那制定之后，是否就真的这么运作呢？突尼西亚现在的惨况大家也看到了，埃及现在惨况也大家都看到了。那最后就说。我们有关于很多国际条约，其实是没有办法真正完成就是所谓的国际条约的立法程序的。有关于联合国是这样子的，比如海岸法公约也是这个样子。那因此我们这些东西当然是需要持续的努力，但是更远光放更现实一点，我们区域的组织是否要加强加入？那当然这有点艺术间的议题，比如说你的这个亚投行你要不要加入？好，我们进入亚开行了，亚开行日本主导了，我们有进入。那我们一直在抗议名称我们不高兴，叫中国台北。我们一直在抗议中，可是我们一直没有退出，那是亚开行日本主导的。可是那亚投行你要不要进去呢？亚投行的规模比亚开行大10倍以上，那是我们的国家的外交利益之所在，你要不要加入？以什么身份加入？那都是问题。那这些都是我们在立法院汇集所有预算审查的最高机关要解决的问题。好，谢谢。好，谢谢李蠢成博士候选人的发言。我们刚刚是先黄颂立教授发言，我们接着请邱世仪老师发言。好，谢谢主席。关于这个人权公约在法律上面的地位，哈，我想要从比较那个我们的经验来谈，哈。那我们在两公约施行法的第8条里面讲到说，其他的国内的法律和行政命令，如果跟两个公约如果违反的话呢，那就应该在2年之内要去修正，哈。那这样子的情况就给两公约施行法呢，就给这两个人权公约高于其他法律的一个位阶，哈。但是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呢，在法界并没有完全被承认，因为你等于是用 A 法律来规定说 B 法律优于 C 法律，哈，就是说，例如说两公约优于我们的集会游行法。但是既然它是 A 法律、B 法律跟 C 法律，它们理论上在位阶是相同的，因此呢，虽然两公约施行法这么写，但是在实务上我们碰到的事情是说，各个政府机关并不会非常认真的看待两公约施行法的这个规定，哈，因此我们在这个法律的这个检视的部分，在2年内理论上应该要完成，但是现在不但没有完成，那整个的这个进展已经停下来了，好，那所以我们认为说，在
在宪法当中去赋予这些人权公约、啊、那我们要强调的是有两点。第一个、我们在这个场合所谈的所谓的公约指的应该是限缩于人权公约，不包括其他的这个公约在内，所以我们希望、人权公约在宪法当中赋予它优于其他法律的地位。那第二个我们要有一个代言书是说，其实我们也了解说国际上面的人权公约非常的多，除了这个联合国的九大核心公约之外呢，非常多的像这个国际劳工组织他们所定的公约也可以称为是人权公约。所以我们知道说这样子的国际的法律我们还是愿意给他一个国内的一个审查的过程，所以我们建议的是说经过国会通过的这个国际人权公约赋予它优于其他国内其他法律的一个地位。那我们希望说这样做可以一方面来保障人权公约它的优越的一个地位，同时呢也跟国内的这个法律秩序呢不相冲突。那我总结来讲就是说，我们在宪法当中赋予人权公约这样子的地位就是为了要保障我们的人权。那我不会觉得说我们的人权保障已经做到非常完美了，所以好像怕做太多。那我觉得台湾目前在这个阶段并没有这样子的顾虑，其实我们在很多人权保障的部分其实做的离国际标准还有相当的距离啊，所以我们希望可以这么做。谢谢。好，谢谢黄松立教授第二轮发言，我们接着请邱世仪教授。好，谢谢主席。我简短，我用不到五分钟。回应那个李桂明委员的问题哈，因为前面两位老师提的是法国的例子，那我就来讲一下美国的例子哈。美国基本上，就说委员您说他的条约优于法律，硬要这样说是对的话，我能说精神是对的啦。也就是说，也许他总统在外面签了怎么样的一个公约，那回去之后呢，他也许大家会。等于说，因为他是人民的代表嘛，等于是说认同这样的一个精神。但是呢，就像刚才张老师、张主任所提到的，还是要经过国内法化的一个动作。那这个就不是位阶高或低的问题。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因为如果你没有经过国内法化，它并没有 law binding， 也就是没有强制力。那你怎么去实行？谁要去执行？那谁受限制啊？所以这个是美国的一个经验。那美国跟欧洲各国家又有一个比较不同，是美国是联邦制，所以它每个州呢又有州的州限。州县不能跟联邦县违背，州县跟联邦县违背的话，州县是无效的。所以呢，在美国呢也有所谓的公投，不过通常是对州事务，比如说像那个加州，它的那个所谓双语系统，那它就有用这个 preposition 的这个方式来去投票。那如果是美国的宪法的话，它修宪是双轨的，所以呢，它有一轨呢也是要经过人民去复决。好，所以呢，基本上来说呢，如果是国际的条约的话，以美国人的这种制度跟美国人的政治文化来算的话，他们其实。不见得国内会买单。好，我举一个最明显的例子，去年年底的时候，美国有很多的州大麻合法化，因此很多欧盟说你这是违反了联合国的公约啊。联合国有针对这个所谓的这种禁药这种使用，那讲给美国国内政治人物听听，根本连甩都不甩。他说我们国内法就是我们就经过我们人民的意志，我们就通过或者不通过，所以这个不是国际法可以智慧，还是要强调到国内法，它经由国内法的一个法制化，你才有强制力嘛，你才知道怎么具体去施行嘛。第二个问题，我简短回应那个廖老师的意见是非常非常的这个鞭辟入里。为什么呢？因为当我们在谈人权的时候，当我们在谈对这些所谓尤其是外籍劳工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要把一视同仁，包括工资？如果要的话，我们就要上纲到宪法层次。那以台湾人现在的情况，大家都苦哈哈的，经济那么差，你要让这些22K 跟这些所谓的东南亚的这些国际移工要一样薪水的话，在实务上，我认为推动上是有困难，所以。当我认同廖老师的讲法，我也认为说台湾应该有那个雍容大国的那个气度。但是呢，如果说在实行上，为了要去折中，让它能够顺利上路的话，是不是可以把经济权跟法律和人身安全的这个把它脱钩？可是就是法律层次的问题了。好，那这也就是在正义的达到的过程当中，是先一个阶段性的一个完成。但是我还是认为，最终还是要在宪法层次上保障说，不是只有台湾人，好，甚至是所有的在台湾这一块。土地上面生活的人都应该有平等的权利，这样，谢谢。好，谢谢邱世仪教授哦。这个待会是不是可以先这个稍待一下？因为我们刚李桂明委员是他想再针对他第一轮发言做一些厘清。好，我待会再请施义祥副秘书长，李桂明委员请。前燕，
首先啊，我要谢谢那个学子专家第二轮的那个补充说明啊。我很抱歉，我先厘清一下我的问题啊，因为刚才我们有时间上面的限制，所以我没有办法让大家看每一个条文的规定。没有错，从法国的角度来讲啊，下一个。法国的角度上面来讲，法国上面其实条文讲得很清楚，他是讲说依法批准或通过的条约跟协定、哦、所以刚才张教授或者其他的教授提到的法国他是要通过的，经过国会通过，那是没有问题的。可是你看看德国啊，前页、哦、德国的部分呢，他讲的、哦、他讲的是讲说国际法的一般原则、哦，国际法的一般原则，它就已经构成联邦法律的一部分，它优于法律、所以它是它的，这是它的条文，我没有变动它的条文。好，我们再看一下那个荷兰的地方，荷兰宪法就是在法国的下一页、荷兰的宪法它讲说什么呢？它说它的国内的法律呢，如果跟适用的条约或者甚至是国际机关的决议哦。都还不是条约本身呢、哦，它是国际，比如说联合国，它做了什么样的一个决议啊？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它的内国法如果跟这些的条约跟它的决议有相抵触的情况，它是优于内国法的、哦、所以它是跟法国的规定是不一样的，德国、荷兰跟法国规定是不一样。好，我们去看看美国法的规定、哦、美国法规定我都没有变动它的文字，只是把它变成中文而已、哦、美国法的部分呢，它讲的也很清楚，并没有所谓要经过国会通过的、哦、它的条文讲的是什么？它条文讲的是说，只要你是根据宪法啊、只要你是根据它本宪法，本宪法是最优的、啊、就美国的 constitution OK 它是最优的。还有就是说它行政单位啊，根据宪法所缔结的这个条约，这是它的原文呢，它并不需要再经过国会哦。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它讲说法官啊，美国的法官呢，都要如果有任何的法律啊跟他的规定是相冲突的情况之下呢，他必须、啊、他必须是要遵照联邦的法律，必须要遵照宪法或者是通过条约。我这边有英文的版本、啊、所以会后我也可以给你。所以你可以看美国、德国、荷兰呢，并没有像法国一样他要通过国会、啊、这个是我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我觉得刚才学者专家提出来有个问题非常好，因为条约跟公约啊，它两个并不是等同的Convention 跟 Treaty 它基本上来讲并不是等同的， Treaty 它的范围是比较大的、它还包括单边的一个情况、所以对于这个我刚刚提到，因为它是宪法的规定，所以我们对于宪法的用语将来在制宪的时候、我们对于宪法的用语到底它是要高于还是要等同、还是要怎么样的情况之下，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所以这个才特别需要学者专家给我们的建议。另外我再说明补充说明一下，就是关于那个跟外籍的部分的这个，目前我们在做的时候事实上会有困难了，因为我们知道就是说两公约呢，它是通过，即便它不是没有条约的这个效力，不是我们宪法上面讲的条约，但目前对台湾来讲呢，它通过了一个法律的规定，所以它是一定有法律上面的效力。我用前一阵子的多元成家方案的那个修法来讲，为什么它会产生一个困难？我们都知道在这次的多元成家的方案里面，我们把它改成男女双方改成配偶啊等等的类似像这样的情形，但问题它就发现了一个问题，因为在两公约里面它用的是男女，他用的是 man and woman OK， 所以我们那时候当初我就问了说，我们现在如果去改民法的相关规定的时候，他跟两公约的规定，两公约并没有上位的位阶、就像我今天提到的，他没有经过国会批准后送联合国，所以基本上来讲他不是 条约的位阶，他只是法律的位阶。可是当今天我们去修正民法的时候，我们跟两公约是不是要一并修正？以上补充说明。好，谢谢李桂明委员的厘清、哦、好，我们刚刚是要预备发言的是施一祥副秘书长，好，请第二轮发言。
谢谢主席哈。我以一个那个实务的 NGO 工作者，也就是人权公约施行监督联盟的执行秘书发言。那就刚刚有关国际公约施行法相关的议题，提供一个实务上的一个经验跟观察。那首先要非常感谢贵院呢，其实在从2009年开始通过这个两公约施行法，然后后来的 CEDAW 公约施行法，以及到去年通过的儿童权利公约跟身心障权利公约施行法。那其实大家也不要忘了有一个更重要的，也跟我们今天的原住民族的这个议题有关的，就是中华民国在还具有联合国代表权的时候，我们就已经签署跟批准了有关消除一切种族歧视的公约。所以这个公约基本上呢，在我国也具有一个国内法的效力，因为我们是真的实际上批准的一个公约，但是都被遗忘了。但无论如何呢，感谢贵院其实通过了这个公约，以上述的这些六大的核心的公约呢，然后开启了国内不管是民间团体还是政府部门正在进行的一个公约落实的一个运动。其实就在现在这个时间呢，行政院性平处就在召开这个 CEDAW 公约第二轮结论性意见会议的这个监督的这个会议。那其实呢，现在在实务上呢 ，NGO 跟政府部门其实都已经在根据公约想要去修改跟改革国内许许多多违反公约规定的这些制度跟法律跟命令跟行政措施，而且也进行过好几次的国家报告的国际审查，甚至有现任的联合国委员来到台湾。很认真的审查，而且也产出了很鞭辟入里的这些结论性意见。那基本上呢，国际公约在国内基本上已经真的在施行了。那但是施行的效果呢，其实必须要也很诚实的说呢，当 NGO 跟我们一些人民在跟政府部门在 argue 很多基本权的主张的时候呢，基本上政府部门往往都非常的不尊重由立法院通过了这些国际公约跟施行法，基本上他们只认为说国际公约只有参考的一个性质，那行政部门往往都以会把相关的意见带回去参考，那基本上呢在很多的这个落实上基本上是非常的非常的慢，而且也非常的敷衍很多公民团体的意见。那所以今天为什么我们要在这边去谈，就是说进一步的在宪法里面呢赋予国际公约一定的定位，然后我觉得如果我们真的可以在这次的修宪的过程中可以达到这个目标的话，基本上呢可以让这个国内已经在发生的国际公约落实的运动更向前一步，然后更有依据的呢，不管是人民在请求权利，还是政府部门，他有责任跟义务去落实这些国际公约所规范的这些基本人权的价值的时候呢，是更有依据的，而不会民间说 A， 政府说 B， 然后最后就是不了了之。所以今天的这个议题其实是非常重要。那最后呢，我想要也回应一下刚刚学者专家有提到呢，就是这个所谓基本工资，外籍移工的基本工资的脱钩的这个议题，我必须要说呢，现在台湾人的基本工资这么的低呢，跟外籍移工他想要争取这个基本工资不要脱钩这件事情呢，基本上是两个议题。基本上是两个议题，台湾人的基本工资会这么的低呢？基本上其实就是资本家他不想要把这些资源跟经费投入在劳工身上。那如果我们接受了基本工资脱钩的这个逻辑的话呢，不但呢本国劳工的薪资不会提升，反而恐怕会跟外籍劳工一样的处境，我们的劳动条件。我们的基本工资只会越来越下降，所以根本的问题其实是我们的台湾的政经结构为什么会比较倾向于资本家
这些企业的图利，而不愿意去把一些基本的价值投注在基本的劳动权的身上，尤其是这些外籍移工的身上。谢谢。谢谢施义祥副秘书长。哈，好，我想我们也非常感谢大家第二轮的发言。哈，那我们现在公听会即将结束。哈，这个非常感谢我们今天与会学者、专家及各位委员提供非常宝贵的意见。我们会全程记录做成公听会的报告哈，并送交各位参考。那也容主席在这边做几点结论哈。那总结大家与会代表的意见呢。首先第一点呢，今天邀请我们受邀15位学者专家，相对是比较多数的学者专家赞成，在本次宪改能够纳入新时代人权的保障，将宪法里面原概括式的人权保障的方式改以清单列举的方式路线，这能够彰显代表我们国家的一个进度的程度哈。那尤其是对于第一代人权的补充，以及第二代、第三代人权的扩充，幅度越大越好，尽可能完善跟完备哈。那但是如果因为清单的内容共识不足的时候，或许也可以考虑两阶段人权清单路线的方式，将紧急且重要的人权优先列入保障，那其余的部分可以促进社会更多讨论，在下一阶段修宪的时候再予以补充啊。我想这是第一个。那当然我们也尊重有两位是持保留的意见的，认为这个修宪的规模不宜太大啊。那许多人权保障是可以法律来定之的哈，也是一样可以达到人权保障的精神哈。我们也这个保留不同的意见。那第二是有关人权清单的扩充的幅度的内容，除了既有提案里面触及自由权的扩充、司法人权、人性尊严条款、禁止酷刑、社会权、劳动权、环境权、居住隐私权等等既有的清单之外，那么与会专家也特别强调是否可以再进一步的考量反抗权以及居住权更明确的扩充、参政权的扩充、那多元成家的权利生命权、废除死刑精神不受破坏的权利，还有教育权，包括享受优良私校权利等等哈。那么以及平等原则能够以实质平等的方式来具体的条列哈。那也包括一些特殊的像身心障碍、公平对待等等的这个平等原则权利的扩充、性别平等还予以特别的强调，以及多元意见及各政党政团公平参与民主生活等等的平等权利。那么还有设置人权委员会、确立国家基本原则等哈。那或者也可以考虑用新权力宪章的方式把相关的权力、新兴人权与都予以的罗列哈。这是提出来特别希望说能够再深入进一步探讨的，我们也将列入参考哈。那或许若成熟有共识，也可以考虑用这个鼓励委员提案啦，或者用修正动议的方式再进一步提出来。这是第二个有关人权清单的幅度。那第三，在这个国际公约的接轨上面呢，多数的专家是主张说可以考量赋予国会通过的国际人权公约，是指人权公约哈，高于法律的地位。那或者是等同宪法的位阶，但是也有专家提醒说修宪的审议跟条约的审议宽严是不足的要进一步考量。那么以及刚刚在大家讨论许多的包括宪法里面对于公约、国内法等等的这个法律位阶的厘清，需要再做进一步的探讨那这里面大家有几位提出提醒说，如果在人权清单的路线幅度没有形成共识，或可以考虑将国际公约接轨这一条以及限动盟版本的人权效力作用方式在这一阶段优先路线，或者是像本席的版本里面重要急迫的，以及将限动盟版本整合来单独列一条条文来征修条文列路线，这样或许比较容易形成共识，这是补充意见哈。那最后是有关原住民族权利的部分呢，与会提到说宪法目前未能完整呈现宪法对原住民的承诺哈，应将原住民族基本法宪法化或者是这个具体列举式的方式路线保障，或设立原住民族专章，这三种方式都可以考量
啊。那最后有提出说，本次修宪为触及台湾是一个移民社会里面关于新住民、外籍配偶乃至外籍移工等国际人权平权的保障的相关的修宪议题，也希望立法院能够纳入讨论哈。好，那当然今天除了人权，也有我这个学者专家谈到18岁。的这个参政权以及公民权以及修宪门槛等等，我们都会列入记录参考。好，以上作为今天公听会的这个结论哈，希望我们的委员大家能够参考。那当然，本席很希望说，为什么今天特别排一场人权？我们真的希望在这一次的宪改上面能够彰显这个国家对人权保障的这样的一个决心，在这次宪改上面人权不能缺席，特别呼吁本院的委员哈。好，那就谢谢今天所有出席的学者专家代表跟各位委员，谢谢。我们今天公听会到此结束，散会，谢谢。